吃播林巧巧在吃芋泥蛋糕的时候不幸噎死，意外穿越成古代农村7岁女娃身上，可刚醒来就听到父母没了。细丫头，你爹娘都死了，还睡得着呢？她睁开了眼睛，转头一看，一个女人正在揪着她的耳朵，她用手推开了那女人的手。这时脑袋里涌入一大段记忆，没想到那些键盘侠的诅咒竟然真的灵验了，她被噎死了，而且还穿越到了西凉国的一个偏远山村南山村的农丫头林巧巧身上。眼前这个女人是她的大伯母刘菊。细丫头，赶紧收拾东西滚出林家，2个丧门星，等会儿克死我！你这个千年会爬的命那么硬，还怕被克死吗？你这时一个男孩的哭泣声传来，姐姐，爹娘都跌到河里淹死了，怎么办啊？记忆告诉林巧巧，这是他的弟弟林子睿。子睿不用怕，姐姐会照顾你的。他下了床，准备去河边看看父母的尸首。这时他才惊然发现，他这小胳膊小腿，他想起来了，他才7岁。他拉着林子睿走到了河边，河堤围满了人，中间有2条尸首，那就是林氏夫妇。林子睿看到尸体，哭得更是伤心了，而林巧巧却没有什么波动，毕竟他刚穿越过来，对原生父母没有什么感情，但是占了他们女儿的身体，给他们收尸是必须的。村长，我爹娘的身上为什么会有血迹？他们不是溺死的吗？跟着过来的刘菊连忙说道，你爹娘为了养你们2个上门星，捕鱼的时候跌进河里淹死了，肯定是碰到了河底的石头才会有血迹。你这没良心的死丫头，一滴眼泪都没掉，竟然还在这里猜疑你爹娘有你这样的女儿，真是喜不瞑目啊！刘菊的话让围观群众也指指点点起来。是啊，爹娘都没了，怎么一滴眼泪也没有？别猜疑了，赶紧让他俩入土为安吧。但是林巧巧的直觉告诉他，林氏夫妇的死没有这么简单。捕鱼一般都是面朝河水背朝岸边，就算是摔下去，那也是脸上受伤。村长，我爹娘水性一向不错，怎么可能淹死呢？哼，这河边湿滑，又是晚上，你爹娘摔下去摔到头，就是水性再好，那也爬不起来了。哼，戴伯母说的如此信誓旦旦，难不成你亲眼看见了？我只是猜测，猜测只有做过的人才会描述的如此逼真吧。村长听了之后开口道，好了，巧巧，赶紧让你父母入土为安吧。你们家的家庭情况村里都是清楚的，没有人有理由害你的父母，日后村里人都会帮着你们姐弟的。说着，众人帮忙抬起了林氏夫妇的尸体。的确，说来林氏夫妇一穷二白的，现在还是跟大伯家挤在一块住，打了他们根本没有什么好处。村里人埋藏了林氏夫妇之后，林巧巧姐弟上一炷香，又磕了磕头，葬礼便算是结束了。村长看着林巧巧姐弟犯了难，开口道，刘菊，林厚才夫妇原先是跟你们家住在一起的，现在这2个孩子你就帮着照看吧，毕竟你也是他们的大伯母。刘菊一听立马就激动了起来，那怎么行？这2个上门星把爹妈都克死了，要是再克死我们一家子，那可怎么办？他们今天晚上就必须搬出我们家。村长皱了皱眉头，有些犯难，我们自己回老房子住。听见了吗？这喜丫头说了，不跟我们家一块住。巧巧，你们确定吗？你们年纪太小了。我可以。他才不愿意寄人篱下，住在刘菊这种人的家里。那叫这些叔叔伯伯帮着你收拾东西吧。不必了，村长爷爷，我们没有多少东西，自己收拾就行了。今日父母的事情已经足够麻烦大家了。道了谢之后，林巧巧带着林子睿回到了刘菊的家里收拾东西。刘菊盯起了他们2人，生怕他们多带走一点东西。2姐弟根本没有什么东西，仅仅是收拾了一些衣服和棉被。但这时林巧巧在父母的衣服夹层里找到一块上好的白玉，玉佩后面还写着个7字。林家这么穷，这玉佩根本就不像他们能拥有的东西，而且林家已经穷得揭不开锅了，都没有当掉这块玉佩，足以证明它很重要。他避开了刘菊的视线，悄悄地把玉佩装进了袖口。若是让刘菊看见，指不定要跟他抢。他现在小胳膊小腿的，可抢不赢。好汉不吃眼前亏。收拾完东西之后，2姐弟离开了。哼，晦气，上门星赶紧滚！到了老房子，门窗都已经坏了，摇摇欲坠的耷拉着，屋顶的茅草也破了一个大洞。这老房子破成这样，怪不得林氏夫妇要去跟大伯一家住了。还好现在是夏天，不算很冷。房间里只有一张床和一张瘸了腿的桌子。今晚上先凑合一下，等明个姐姐再把这房子修葺一下。林子睿乖巧的点点头，爬上了床。林巧巧躺在林子睿身边睡了起来，但是她却毫无睡意。记忆里原主是发高烧了，但是没有钱看病。整个南山村在他们的眼中，那鱼是无比的腥臭，而且鱼刺还很多，很容易卡住嗓子，所以没有人喜欢吃鱼。林氏夫妇没有办法才去捕鱼，想看看能不能换点钱给他治病，没想到他们嘎了，原主也发高烧嘎了。还好我穿越了过来，不然真不知道剩下一个5岁的林子睿，他的日子要怎么过。看来可以从这鱼上下点功夫，但是在南山村卖鱼肯定是赚不了多少钱的，必须得去县里面卖。吃货林巧巧可是深知没准鱼最好吃的做法了，想了许久，已经3更天。
天了，他还是没有睡着。这时茅草屋的外面传来砰的一声，他猛地一下坐了起来。他慢慢走到外面一看，竟然是一个满身是伤的人。救救我，我不是坏人。话音刚落，他便晕了过去。林巧巧懵了，这样子要是真的被人看到，肯定把他当成同伙，他小命休矣。于是他赶紧用力把男人拉进来，但无奈男子的身体实在太沉重，他的小胳膊拉了半天，他的身体都没有进到房间里。于是他只能来到男人后面，一脚踹在了男人的屁股上，将他踹进屋子里。家里也没有什么止血的草药，要是有3七就好了。这种药材止血是最快的，可是这大半夜的，上哪儿去找3七呀？这时林子睿醒了过来，惊恐地看着他和地上的男人。姐姐，你们嘘，这个叔叔受伤了。林子睿乖巧地点了点头。姐姐，桌上那是什么？林巧巧抬头一看桌子，那不就是他需要的3七吗？简直是神了。他记得刚才这桌子上除了蜡烛之外，空空如也。他来不及想是怎么回事了，拿过桌子上的3七，把3七研磨成粉末之后，随后用力掰开了他的嘴，捏住他的鼻子，将药灌了进去。不过这男人的身体光是用3七治疗不好，必定要用一些贵重的药材才能治好。要是有人参就好了，给我来根人参。看了看桌子，上面什么都没有，他失望地叹了一口气。要是真是他想什么就来什么，那他还愁不能发家致富吗？姐姐，他就睡地上吗？只有1张床，他只能睡地上。可是他生病了呀，爹说过，病人要好好休息，不然会嘎掉的。好吧。林巧巧用了吃奶的劲儿都扶不起男人，最终两姐弟只能把唯一的一床被子给了他，让他在地上睡。第二天一早，林巧巧转头看向了地上，可是地上空空如也，她愣了，那男人呢？第二天一早，林巧巧转头看向了地上，可是地上空空如也，她愣了，那男人呢？这时林子睿醒了过来，迷茫地看着林巧巧。姐姐，昨天那个大哥哥呢？可能是那男子醒了之后便自己离开了吧。这样也好，他们这样的家庭可经不起什么麻烦了。大哥哥的家人将他接走了，你不用担心。好吧。他昨晚上还在高兴，能有一个大哥哥加入他们家呢，没想到今天人就不见了。不要想了，赶紧起床洗把脸，咱们收拾一下家里。两姐弟开始忙碌地收拾起家里了。房子虽然破旧，但是该有的灶台和水井都是有的。两人麻利地把家里收拾干净了。以后有了钱，要再起一间房，我跟子睿一人一间，这主屋就当做客厅，前院可以围个鸡圈，后院可以养头驴来拉磨，再种上一些蔬菜，妥妥的田园乐呀。肚子里咕噜咕噜的声音提醒了林巧巧，她现在还是个一穷二白的穷鬼。姐姐，我饿了。子睿乖乖在家，姐姐这就去给你找吃的。好。林巧巧用树枝做了一个简易的钓鱼竿，她便朝着河边去了。一路上遇到村里的人，都关心地问道：巧巧，你们住的还好吗？谢谢伯伯关心，挺好的。南山村的人都十分的淳朴，对待林家姐弟的态度都很不错，偶尔在山上摘了一个果子，都会分些给他们。但是村里人人都穷，所以在米面吃食上帮不到他们什么。路过大伯家时，大伯林德正跟刘菊在院子里喂鸡。哼，这死丫头现在见了我们，连声招呼也不打，真是越来越没教养。日后再想求我们帮忙，那可是门都没有。好了，那丫头一家也不容易，何况二弟两口子。闭嘴吧你！林后他两口子都死了，还提他们做什么？林巧巧来到河边，将鱼钩扔进了河里，之后便是等待鱼儿上钩了。这时几个村民在河边洗衣服，看到了林巧巧在河边，奇怪地问道：巧巧丫头，你这是在做什么啊？婶婶们，我这是在钓鱼呢。你钓鱼做什么？吃啊。丫头，这鱼不能吃的，难以下咽，你还是别白费功夫了。当初你爹娘，你可千万要小心，不要掉到河里去了。我会小心的，没关系的。唉，这林后才家真是造孽，吃不起饭来捕鱼，结果两口子都死了。现在这巧巧丫头没有吃食，又来钓鱼了。但是我们家里也是紧巴巴的，帮不上什么忙。林巧巧等了许久，还是没有鱼儿上钩，直到那群妇女洗完衣服了，她也没有收获。巧巧丫头，我们洗完衣服了，你要不要上婶子家吃饭？不用了，秀和婶子，我弟弟还在家等着我呢。行，那你继续钓鱼吧，我们这先走了。洗衣服的妇女们离开之后，林巧巧终于抓到一条大鱼。看来刚才鱼不上钩的原因，是因为他们洗衣服惊了鱼。在回家的路上，她突然想起来，记忆里旁边的山坡下有黄黄的东西，她赶紧过去，用手刨了出来，果然是姜。子睿，你看姐姐弄到了什么？哇，是条大鱼啊！但是姐姐你忘了吗？之前爹娘弄了这种鱼回来，一点都不好吃，很臭很臭，而且还差点卡了我的嗓子。后面可是爹用筷子将我嗓子里的鱼刺夹了出来。你就看着吧，这鱼姐姐弄出来保证好吃。林子睿有些不相信，但还是一脸期待地看着他，一张小脸很是纠结。姐姐不会是疯了吧？这黄疙瘩根本没有人吃，村里有人弄来吃过，又辣又难吃，姐姐竟然用来做菜，还是做臭鱼，这道菜还能吃吗？巧巧丫头，你们在家吗？哎，秀和婶子，你怎么来了？婶子家里做了些玉米面窝窝，给你们送2个来。婶子，你太破费了，我们怎么好意思收你的东西？你娘在世时，我跟她关系最好，你要是跟我客气，我可就不高兴了。好，那我就收下了。
谢谢秀和婶子。秀和看了看鱼和黄疙瘩，皱了皱眉头。你们姐弟就吃这个？是啊，也是苦了两个孩子。若是有点钱，定将这两个孩子养起来了。你们就先吃着婶子给的玉米窝窝头，等晚些时候，婶子看家里有什么，就给你们送一点来。明日去县城赶集，再给你们收点东西回来。不用了，婶子，你们家6口人，吃饭的嘴可多着呢。县城赶集叫上我就成，我去凑凑热闹。好，赶紧尝尝吧。林自睿呼呲呼呲的吃了2碗。姐姐，你做的鱼肉太好吃了，可惜爹娘不能吃到这么好吃的鱼肉。这孩子也算是懂事了，除了林氏夫妇死的那晚哭了之外，便再没哭过。子睿乖，爹娘看到我们吃到好吃的鱼肉，在天上也会很高兴的。鱼肉这么好吃，以后子睿也要帮姐姐钓鱼。钓鱼的是用不着你，你帮我挖山脚的黄姜就行了。黄姜是什么？就是黄疙瘩嘛。就是他做菜很好吃的，你要多挖一些。好。一下午，两姐弟都在山脚地下挖着黄姜。进山找野味的村民们看到这一幕，都无奈地摇了摇头。这林家两姐弟真是可怜啊，没有吃食，竟然要去挖那黄疙瘩吃。姐弟2人压根不理会这些人说的话，这黄疙瘩可是能做出美味的东西，才不能告诉别人。吃完饭，天已经完全黑了。林巧巧带上小木桶和鱼竿来到了河边，这些鱼可是她赚第1桶金的宝贝。夜晚安静，没有人打扰，鱼儿很快就上钩了，一条接一条。不一会儿，林巧巧提来的小木桶就装满了。南山村每隔7天就会有牛车去往县城里，方便村民们买卖用品。今天就是7日之期，他提着水桶赶忙朝着村口走了去。贵叔，我今天想去县里面一趟，用家里剩的白面做了几个饼子给您。瞧瞧，这白面可金贵着，你们两姐弟如此困难，还是自己留着吧。都是一个村的人，搭牛车去县里，贵叔从不收钱，只会收一些吃食。贵叔，大家都是这个规矩，你若是不收，岂不是让我以后都不好意思搭你的车了？我不是那意思，那我就收下了。瞧瞧，你去县里面做什么呀？贵叔，我去卖鱼。这鱼不好吃，卖不出去的，你还是别费劲了吧。牛车晃晃悠悠的晃了1个时辰之后，终于到了县城里。林巧巧提着水桶来到了一家酒楼，看上去十分的气派，牌匾上写着大大的3个字“香满居”。但还没等林巧巧走进店内，一个大腹便便的男人就叫唤起来：“哪来的穷丫头，滚出去！别脏了我的门槛，大清八糟的，简直是晦气！”野丫头，赶紧走，这儿不是你应该来的地方。对不住了，老板，只晓得没有提前看见这野丫头，冲撞了老板。下次注意，不要让一些不干不净的人进来污了我们店铺。想不到你这店铺的门槛如此之高，那我就祝你门槛节节高，以后都没有客人来你的店。你这个死丫头！他没想到一个穿着破破旧旧的穷丫头，竟然能说出那样的话来挤兑他。此刻的林巧巧已经提着水桶来到了另一家酒楼。客云来，这家酒楼的装潢并没有刚才的香满居华丽，但是小二却很是热情。小妹妹，你是来吃早饭的吗？不是，我是想跟你们老板做一笔生意。好，你等着，我这就去问问我们老板。这小二不但没有赶我走，反而还真的去找了老板，根本没有因为我年纪小就看不起我。不一会儿，一个瘦瘦高高的中年人就走了出来。小姑娘，是你找我做生意吗？是的，大叔，我想跟你做一笔买卖。小姑娘进来说吧，这么早还没有吃过早饭吧？石头去拿一份瘦肉粥来。不了，我们还是先谈谈生意吧。不用担心，不收你钱，送给你吃的。无功不受禄，我不能吃。若是生意谈成了，再吃也不迟。我本是看这家挺可怜，才送他1碗粥吃。对做生意这件事，压根不抱希望。一个小萝卜头能做什么生意呢？但这小姑娘的一番话，有点意思。那你说说，你打算跟我做什么生意？就是这些鱼。不是我不做你的生意，而是这鱼很是腥臭，平民百姓都不会吃，又何况是达官贵人们呢？林巧巧知道这是所有人的刻板认识了，要想改变，光靠嘴上说是没有用的。老板，可否借厨房一用？反正早上没有什么生意，你尽管用吧。我倒是很好奇，你能把这鱼做成什么样子？巧巧拎着鱼来到了厨房，厨房里面锅灶调料一应俱全，不愧是大酒楼。要是有辣椒、花椒就好了，可以做一个水煮鱼片。这水煮鱼片麻辣鲜香，最是下饭了。正当他想着的时候，他的手边突然出现了一把红红的辣椒，还有一小把的花椒。他惊了，是他刚才没有看见，还是凭空冒出来的？小姑娘，你这红红的东西是什么啊？是一种调味品而已。我可从来没见过呢。我现在越发好奇你做出来的菜了。从老板的话里，他可以确定这辣椒和花椒在南宁县都是没有的，就是刚才凭空冒出来的，就跟那碗的3七一样，都是凭空出现的。等回家之后，一定要弄清楚到底是怎么回事。虽然有这些东西很方便，但是总是冷不丁的冒出来，确实有些吓人。接着起锅烧油，放入花椒和辣椒炒香之后，只留下料油备用。林巧巧又跟老板要了酒放进里面。用酒和黄疙瘩做菜，我倒是第一次见。你准备做什么菜啊？
水煮鱼片。过了10个2秒钟，水煮鱼做好了，一瞬间，厨房里香气扑鼻。贺全看着满是红油的鱼愣了愣，他原本以为水煮鱼片就是用白开水煮鱼，没想到我可以尝尝吗？当然可以。他夹起一片鱼肉放进嘴里，轻微的咀嚼几口之后，激动的手直颤抖。他词穷了，找不到合适的词语来形容这道菜的口感。大叔是不是觉得麻辣鲜香，油而不腻，鱼肉滑嫩而不腥？对，就是这种感觉。这道菜味道极佳，你们后厨的人都尝尝吧。这臭鱼真的能做得那么好吃吗？没办法，这是老板的命令。拿起筷子就去夹鱼肉，他们实在是好奇的紧。哇，太辣了，但是真香。哎呀，我里个去，这辣椒汤这么辣，他们竟然都喝干了，这也太猛了。小姑娘，这笔生意咱们可以好好谈谈吧。大叔叫我巧巧就行了。好，那你叫我全叔吧。咱们这笔生意要是做起来了，肯定能超过那香满居。那香满居的老板就是个狗眼看人低的，他刚才还将我赶了出来。他的香满居在南宁县是生意最好的，但是以后就不一定了，他估计肠子都要悔青了。全叔，这水煮鱼片的做法我可以完全交给厨子，但是你得保证这鱼只能从我这里拿货，不能从旁的地方拿。我是生意人，自然懂这个道理。你把菜谱卖给我，鱼我当然只会从你那里拿，当然你这菜谱也只能给我一人，若是给了别人，那我这生意就没什么赚头了。好，全叔觉得这菜谱值多少钱呢？50两。50两银子对于一个乡下丫头来说，已经算是一个天文数字了。要知道，1两银子都能买20斤大白米了。可没想到林巧巧笑了笑，说道：“100两银子不二价，鱼肉另算钱。”想不到你这丫头真是个有眼界的，那叫100两银子，鱼肉另算。鱼肉按斤算，30文钱1斤。全叔自己派人到南山村找我拿货，若是我送过来，路途遥远，那便要50文1斤了。你这丫头倒是算得精，但若是50文1斤，一条鱼少说有2、3斤，一条鱼则是150文，在我这酒楼里算是上等菜。但是这鱼大家都认为是腥臭的，一开始怕是卖不出去啊，我总不能白送他们吃吧。打开销路的办法我已经帮全叔想好了，咱们先这样，然后那样，最后这样。好，你这丫头真聪明啊，还好你是把菜谱卖给了我，若是你自己做店铺，我这颗云来恐怕要倒闭了。我还没有这么多本钱开店呢，就算日后要开店铺，这水煮鱼片我也不会卖的，它已经是属于全叔的了。林巧巧才不会干这种不道德的事情，没了水煮鱼片这道菜，她还有很多的菜谱。签完契约，她便一步一步的将步骤告诉厨子。全叔没有什么问题，我也差不多回南山村了。好，这是100两银子，其中的1两银子叔给你换了些散的铜钱，方便你去买东西，剩下的银子你可要揣好了。你年纪小，财不可露白，知道吗？谢谢全叔，我知道了。回去的路上，他买了些大米、白面、油盐和2串糖葫芦，又称了1斤猪肉。他将买来的东西放回了来时装鱼的木桶里，又用破布盖上了。他现在年纪小，若是让人知道他得了这么多钱，肯定会引来灾祸的。就算是一个村子的人，也不能完全相信。慧叔看到林巧巧提着木桶又回来了，忍不住摇了摇头。巧巧丫头，我就跟你说，你这鱼是卖不出去的。这2个白面饼子，你还是自己留着吧。说着，将今早他给的饼子还给了他。叔，你收着，你不收，我日后都不理你了。你这丫头。丫头，婶子没多少钱，这半袋玉米面你们姐弟凑合着吃一段时间。不用了，婶子。你是瞧不上婶子的玉米面吗？不是，不是就收着，你不收婶子不高兴。好吧。林巧巧又破，只能收下了玉米面。这半袋子玉米面应该有半斤了，也要10文钱了。对于现在的她来说，不算很多，但是对于秀和婶子家已经很多了，至少能够他们家人多吃2天。秀和婶子自己都这么困难了，还这么照顾我们，看来以后只能从别处补贴他家了。牛车晃晃悠悠的晃了1个时辰，终于到了南山村。林巧巧拎着木桶朝着家里走去，然而一进家就看见桌子倒在了地上，子睿委屈的坐在床上，那眼睛红红的，就像是哭过一般。子睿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谁欺负你了？姐姐，你回来了，我没事，我去生火，咱们做晚饭吃。子睿，你现在有事都瞒着姐姐了，难道不把姐姐当成一家人了吗？当然不是，只是没有什么可是，告诉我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姐姐今日进县城之后，大伯母带着林小花他们来了。刘局来了，他有没有打你？他们跟我推搡了几下，然后将咱们家唯一剩下的白面和盐都拿走了。他说那是他家的，说我们是小偷。子睿不是小偷，我想将东西抢回来，那林小花和林小虎就将我推倒在地上。姐姐都是子睿没用，没能看好家。他们将你推倒在地上，是不是还打了你？邮局实在太过分了，竟然还敢带着他的一双儿女来家里抢东西。我现在年纪小，在身体上不占什么优势，但一样有办法报仇。等明天就让他们好看。子睿乖，那些白面和盐他拿去就拿去了，你要记住，敌人比你强大的时候，你保护好自己就行了，其他的东西都是身外之物，没有什么比自己的安全更重要。君子报仇10年不晚，等你强大了，自然能让他们百倍奉还。还有时候报仇不一定要打架动手，要用
用脑子，明白了吗？我明白了，姐姐。林巧巧从木桶里将今天买的糖葫芦拿了出来。哇！是糖葫芦，来吃吧。她小心翼翼地舔了一口，便不再吃了。林巧巧她有些疑惑，你怎么不吃了？这糖葫芦金贵着呢，我要分成好多天吃，这样就可以每天都知道一点了。傻孩子，糖葫芦就是要一口咬下去，酸酸甜甜的才好吃，舔一口哪里能尝到味道？赶紧吃了吧，以后姐姐又给你买。姐姐，糖葫芦很贵吧？放心吧，这个姐姐赚了钱了，以后咱们家能过上好日子了。糖葫芦经常都能吃到，不信你看看这水桶里面是什么？林子睿瞪着小腿下了床，看到了木桶里面的白米和白面，还有一块猪肉，他忍不住发出了惊呼声。哇！是大米，还有猪肉，这下相信姐姐了吧？赶紧吃糖葫芦。记忆中他好像从来没有吃过猪肉，唯一一次看到猪肉还是过年时在刘局家的饭桌上看见的，但是刘局全都分给了他们家人，他和子睿一块都没有吃到。现在终于能让子睿吃上一口猪肉了，他想做一份回锅肉，不过这回锅肉要加些豆瓣酱才是最好吃的。他想到这2天凭空出现的东西，又试探性的说了一句：“来一瓶豆瓣酱。”但台面上空空如也，什么都没有。他再次疑惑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不过他都能穿越，这些怪异也算不得什么了。要是有干豆豉就好了，一定能为这回锅肉增色不少。他边炒间，灶台上再次悄无声息地出现了一把干豆豉。经过前几次的事情，他已经不惊讶了，抓起豆豉就放进了锅里边炒。这时林子睿跑了过来，哇！好香的肉味啊！赶紧洗手，盛饭吃了。两姐弟端着大米饭，吃着一盘回锅肉，脸上都是笑容。吃饱饭之后，林巧巧开口道：“子睿，等过几个月，姐姐攒了钱，就送你去学堂念书，好不好？”不好，子睿不想去念书，只想陪着姐姐。读书才有出路，日后你成了状元，才能赚钱给姐姐用呀。不，子睿不上学，我能去干苦力养活姐姐。傻孩子，是不是担心没钱？学堂的学费很贵的。放心，钱不是你操心的问题。两姐弟说说笑笑，林巧巧开始研究起凭空出现东西这件事了。这东西总是平白无故的出现，难不成是天上掉下来的不成？他抬头望向了房顶，这一看才发现房顶上的大洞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修补好了。那么大一个洞，怎么可能神不知鬼不觉的就弄好了？子睿，你今天在家，除了刘局他们来了之外，还有没有其他人来过？没有。那你有没有听到什么动静？也没有。巧巧更是奇怪了，不但无缘无故的掉落东西，现在连房顶的大洞也离奇的被修补好了。忽然他想到那块玉佩，那是父母留下的，他连忙拿了出来，仔细的端详着。难道是这玉佩有古怪吗？他突然想到了电视剧里面的情节，穿越的女主角都有一个滴血认主的情节，于是他心一横，用刀轻轻的在手指头上划了一下，滴了一滴血在玉佩上，玉佩没有任何的反应。什么呀？电视剧里都是骗小孩的，滴血认主根本就没有用。难道是有什么机关密语？芝麻开门，月光宝盒，菠萝菠萝蜜。林巧巧把能想到的咒语都念了一遍，但是玉佩还是静静的躺在桌子上，没有一点动静。怎么回事啊？你都吃了我的血，还没有反应，再没有反应，我真想把你砸了！别！正在这时，一道软萌萌的声音传来，他愣了，这声音从哪里传来的？正在这时，他眼前一花，就出现在了一个陌生的空间内，他被眼前的景象震惊到了。这里的土地他一眼竟然看不到边界，最少也是100亩的田地，旁边还有一口无源之泉，看不到源头，但池子里却流着源源不绝的泉水，田里还有很多的农作物，有些反季节的蔬菜，这里竟然也有。主人，你看傻了吗？狗竟然会说话。主人，我不是狗，我是空间灵兽。空间灵兽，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穿越带的金手指吗？主人，我刚才不过是睡着了，没有听到你的呼唤，你竟然想把白羽灵石摔了，嘿嘿！我不吓你一下，你能出现吗？主人，以后你只要抚摸白羽灵石上面的纹路，就可以直接进来空间了。花椒和辣椒都是你给我的吧？是的，小雨听到了主人的诉求，所以就直接把东西给主人了。空间里面只有各种农作物，没有什么豆瓣酱，所以小雨拿不出来。那我家的房顶也是你修好的吗？主人，小雨可不会修房子喽。凭空掉东西的事情总算是弄清楚了，可是这房顶空间里面的东西我都可以随便使用吗？当然，这里是主人的地盘，你可以尽情使用这千亩良田，还可以将东西储存到空间里的仓库。旁边的零钱用来浇灌田地，可以加速农作物的生长。要是饮用了，有病治病，没病也可以美容养颜哦。竟然有千亩！主人，你太小看你的空间了。那我要怎么出去？主人只要凝聚心神就可以出去了。林巧巧凝聚心神，脑海里想着离开空间，果不其然，他就回到了林家的屋子里。还好林子睿已经睡着了，不然非被我吓坏。这房顶不关空间的事，那到底是谁修不好的呢？难道是他？除此之外，也没有别人会帮我们了。看来还是个知恩图报的人。他脑海里规划着未来，有了空间之后，吃喝肯定不愁了，但是还是要仔细合计一下，怎么把生意做起来。想着想着，他慢慢的睡了过去。
林巧巧起床出门了，她知道刘局的儿子林小虎已经去私塾念书了。刘局是个懒货，一般不会送他去，都是叫10岁的林小花送去学堂。昨天这两人欺负了子睿的事情，可不能就这样忍气吞声的算了。刘局那边他暂时拿捏不了，但是这两个小屁孩，我还收拾不了呢。林巧巧忘了，她现在也是个7岁的小屁孩，甚至比林小花还要小上3岁。她走在村道上，果不其然，就看见了林小花拉着林小虎在前面走着。她连忙从小路跑到了两人的前面，布置好所有的机关之后，便躲在了草丛中，等着两人的到来。1文钱，两人连忙冲上去捡钱，但没想到脚下不知道被什么绊了一下，直接摔了个狗吃屎。草丛里的林巧巧捂着嘴巴，不让自己笑出声。嘿嘿，林巧巧，那是我的钱。你的钱？这分明是我的钱，在我手里就是我的。上面写了你的名字吗？或者你叫他一声，看他答不答应你。林巧巧，你把钱给我，不然我打死你！哼，这林小虎昨天就是这样对待子睿的吧？就你还想打死我？追得上我再说吧。以前都是他欺负他们姐弟，从没有这么丢人过。他一定要狠狠地收拾林巧巧一顿，让他长记性。于是他立马朝着林子里面追了过去。小虎，你还要去学堂呢，赶紧回来！但是林小虎根本听不到他的呐喊声，无奈之下，他也只能追了上去。你还想打死我？追得上我再说吧。林巧巧回头看了看追上来的林小虎两人，嘴角浮起一阵笑容。嘿嘿，来得好，正好帮子睿报仇了。前几日来挖浆时，他可是把这附近的地势都打探清楚了，哪里有坑，哪里有水沟，他都一清二楚。没有记错的话，前面就有一个坑，不是很深。跑到坑前时，他大步跨了过去，而后面追着的林小虎并不知道前面有坑，傻乎乎的一脚踩进了坑里。哎呦，好疼啊！听到林小虎的惨叫声，林巧巧躲在了石头后面，看起了热闹。林小虎跌进坑里，似乎是崴了脚，半天没有爬上来。林巧巧，你给小爷等着，我一定弄死你！就这还是去学堂上学的人呢？开口闭口小爷，果然是上梁不正下梁歪。这时后面的林小花追了上来，看到坑里的林小虎忍不住骂道：叫你别追你不听，现在好了吧？要不是突然出现了一个坑，我肯定能追到林巧巧，把她按在地上揍死她。你赶紧拉我上来，不然回家我告诉娘，你肯定要挨打。唉，你别告状，我拉你上来。刘局重男轻女，对林小虎格外的偏心。6岁的林小虎可以吃肉上学堂，而10岁的林小花只能在家跟着做家务。正在林小花准备把林小虎拉扯上来的时候，那坑里发出了吱吱吱的叫声，紧接着就有2只老鼠爬了出来。啊，有老鼠，老鼠咬我屁股了！姐，你赶紧拉我上去啊！林小花也被吓了一跳，但还是硬着头皮拉林小虎。你倒是用力爬一下，我拉不动你。林小虎被吓得2腿发软，哪里还有力气爬，只能在下面挣扎着。这一挣扎，把林小花也拽了下去，发出阵阵惨叫声。爸，好多老鼠，救命啊！哟，这不是林小虎吗？不是说要打死我吗？现在被几只老鼠吓得屁滚尿流的，就你还想打人？回家撒尿玩泥巴去吧！林巧巧，你赶紧拉我上去！哼，我凭什么要拉你上来？你刚才还要打我呢，我可没这么好心。爸，堂姐，你可是我的堂姐啊，你不能不帮我。现在知道我是你的堂姐了，晚了，再见吧。你们就在这里跟老鼠玩游戏吧。他回到家之后就进入了空间，他将花椒、辣椒、姜都种在了地里，又浇了一条泉水。小雨看到他进来，连忙圆润的跑了过来。主人，你终于来跟我玩了。我可不是来玩的，我是来做正事的。这些农作物你帮我看着，成熟了就告诉我一声。明天我一定会叫主人的。不是明天，是成熟之后再叫我。就是明天呀。主人，你糊涂了吗？你难道忘了淋泉水可以加快农作物的生长吗？何况空间里面的土地跟外面的可不一样哦，这里的土地更肥沃，所以明天就能成熟了。林巧巧愣了愣，她知道空间里面的灵泉可以加速农作物的生长，可是没有想到竟然这么快。她今天种下的东西，明天就能收成了，这速度不出1个月，她不是成了粮食大户吗？这还不是立马暴富，成功跻身白富美？那如果种其他的东西呢？也是这么快吗？不是咯，主人，这要看农作物的生长周期。辣椒这种生长周期不长得会快一些，像稻谷这样的就会慢一些，人参灵芝就会更慢了。她明白了，空间只能加快生长速度，不能改变物种的周期性。不过这样已经足够了。等我有了钱，买栋小别墅，再雇上几个仆人，可以的话再来几个小帅哥。正在他构思美好生活的时候，外面传来一阵吵闹声。林巧巧呢？赶紧叫他出来！他听到动静，连忙从空间里出来了。走出房间一看，是刘局来到了他们家。林自睿拦在了门口，不让他进来。就大伯母这德行，要是让他发现家里有白米和白面，肯定会抢走的，所以坚决不能让他进去。怎么看着这2姐弟的生活过得还可以啊？连房子都修补好了，而且竟然这么多天了还没有饿死。要不是担心被别人看到，说我欺负2个孤儿，我一定直接冲进去了。大伯母这是来给我们姐弟送吃食了吗？你真是想得美，老娘自己都吃不饱，还来给你送吃食，我疯了吗？那你来做什么？吃饱
好了，没事干嘛？没事就去田里犁地，别来我家发疯。你才发疯！我们家小虎和小花呢？你是不是把他们藏起来了？今天有人看见他们追着你去了，你现在倒是好好的回来了，他们不见了。林巧巧愣了愣，没想到刘局竟然是来要人的，她也确实没想到那坑根本就不深，稍微一用力就爬上来了。他们两姐弟竟然能在那坑里挣扎这么久都爬不上来，也是个人才了。刘局看到林巧巧的反应，更是坚定了自己的猜测，小虎他们的失踪肯定跟林巧巧有关。你们肯定把我家小虎小花藏了起来，让我进去找。两个孩子不可能在林巧巧家里，正好借着这个机会进去看看，他们这些天到底在搞什么鬼把戏？竟然还有吃的东西，那天分明都被我抢完了。林巧巧也看出来刘局是醉翁之意不在酒，就是冲着他们的粮食来的。那橱柜里还有许多米面猪油，要是被他发现了，肯定是保不住了。他们姐弟二人小胳膊小腿的，哪里是他的对手？林小虎他们不在我家，你自己的儿子自己找不到，你还有什么出息？今天村里有人看见他们是跟着你跑了，不在你家还会在哪里？林巧巧越不让他进去，他就越觉得林家有问题，他偏要进去看一看。林小虎他们自己没有脑子吗？跟着我跑还能跑丢了？老娘才不跟你废话这么多，小虎他们肯定在你家，我今天非进去看看不可。林巧巧脸色黑了下来，今天说什么也不能让刘局进家。看到脚边用来割草的镰刀，他直接举起镰刀大喝一声：哼！刘局，你今天要是非要闯进来，就别怪我把你当小偷砍嘎了。刘局冷不丁的被他手头的镰刀吓了一跳，但随即反应过来了，不过是一个7岁的小孩子而已，他单手都能提溜起来，根本不用害怕。你要是敢嘎我，你就得去蹲大牢。正在两人僵持不下时，刘局被人扯住了头发。刘局，你一个大人竟然来欺负2个小孩子，你脸皮骚不骚啊？王秀和，你放开老娘！唉，还好秀和婶子来了，不然肯定少不了跟刘局有一场恶仗。王秀和一脚将刘局踹到了地上，便走到林巧巧两人身边，将他们护在了身后。刘局叉着腰大骂：王秀和，你多管闲事多吃屁，赶紧滚开！刘局，你欺负2个孩子的事情，我会告诉村长的，到时候看你还有没有脸在南山村待下去。我是来找我家小虎的，哪里欺负他了？你少放屁！刚才我来时，瞧见你家的傻儿子和傻女儿在一个膝盖高的坑里鬼哭狼嚎，也不知道自己爬上来，人怎么可能在巧巧家？你不就是看我给了他们一点吃食，就想来抢吗？真不知道怎么会有你这么恶毒的伯母！王秀和的声音将周围的村民都吸引了过来，众人对刘局指指点点的。2个没爹没娘的孩子就靠着秀和接济过日子，他竟然还想来抢吃的，简直是生生不如。是啊，这样的人以后是要遭报应的。唾沫星子淹死人。听到村民们的话，刘局还是有些心虚，要是真的成了万人嫌，他在村子里就待不下去了。我才看不上他们那点吃食，我要去找我们家小虎了。说完便赶忙离开了。村民们见状也都散了。多谢秀和婶子了，要是你今天不来，不知道那刘局会做出什么事呢。真是苦了你们2个孩子了。婶子知道你们没有盐，给你们送了一点盐过来，没想到正好遇到刘局那个挨千刀的欺负你们，你们的玉米面可要藏好了，不然那刘局肯定抢了，说是他的。秀和婶子，你这么帮我们，我都不知道怎么感谢你了。傻丫头，说什么感谢不感谢？你们姐弟好好长大成人，我就开心了。等以后生意做起来了，就拉秀和婶子家一把，他们家都这么困难了，还硬是挤出东西来接济我们。王秀和又嘱咐了林巧巧一些话，便离开了，任由林巧巧怎么留他吃饭，他也不愿意，因为他担心留下来吃饭会让林家2姐弟的吃食少了一些。姐姐，我们不是已经有盐巴了吗？为什么不拒绝秀和婶子呢？秀和婶子家里也很困难呢。我当然知道秀和婶子家里也很困难，可你觉得能拒绝得了吗？也是，要是拒绝了，秀和婶子肯定又不高兴了。是啊，姐姐现在能挣钱了，等以后生意稳定了，咱们拉秀和婶子家一把。爹娘说过，做人要知恩图报。再过几天去客云来做水煮鱼片的开业活动，虽然可以料想到生意肯定很火爆，但是还得亲自确认一番才行。生意火爆稳定了，就可以把做鱼的生意分一点给秀和婶子家，我做大股东总经销商，秀和婶子家就是下面的分销商。降临，林巧巧带着林自睿在河边钓鱼，他本不想拉着他来，但是客云来开业当天，鱼的需求量肯定很大，只能让子睿也跟着来提木桶。夜里静悄悄的，鱼儿一条金木桶就上钩，很快2个木桶都装满了鱼。他看了看面前的木桶，加上里面的鱼，这里少说也有20斤了，不知道他能不能拿得动。正在犯愁的时候，这时一道声音传来：让我来提。我滴个乖乖，怎么是你？是大哥哥。你拉倒吧，看他的样子，应该最少20岁了吧？什么大哥哥，该叫叔叔了。哥哥也好，叔叔也好，总归比你力气大。大哥哥好厉害，力气好大。到了林家之后，将鱼都倒进了院子的大木桶里，那是林巧巧准备来放鱼的。你还要鱼吗？你要是不要鱼，我就走了。要怎么不要？还有很多呢，免费的劳动力，不要白不要。那还不走？来回好几趟之后，池子里的鱼已经快满了。林巧巧看着一池子的鱼，脸上全是兴奋。够了吗？够了。林巧巧甚至都还没有来得及说一声谢谢，连他的名字都不知道，他就消失了。
林自睿醒过来的第一件事就是找大哥哥。大哥哥又走了，大哥哥有自己的事情要做，不可能一直留在我们家的。好吧。巧巧用昨天吃剩的回锅肉加了点汤下面，一个2秒钟之后，香喷喷的回锅肉烩面就好了。要是有个煎鸡蛋就好了。上次担心太引人注目，只买了些米面，这次进城可要多买一些东西。这鸡蛋肯定是家中常备的，再买几只小鸡仔来养着，以后就有鸡蛋吃了。两姐弟吃着香喷喷的面条，这可馋坏了门外的刘局。他原本是想来看看林巧巧家里到底有什么吃食，一并拿走了，但是没想到竟然闻到了白面的香味，甚至还有肉香。王秀和家也是过得紧巴巴的，怎么可能有肉给林巧巧两姐弟呢？他赶紧跑到窗户边上看，从窗缝里他看见林巧巧两姐弟正在吃面条。这时他看见林巧巧夹起了一块肉放进嘴里，果真是肉。王秀和家难道是发财了吗？竟然能送肉给这2个丧门星吃，我都许久没有吃肉了。刘局想到了个好主意，转身就跑到了村长家。刚到村长家，他就开始鬼哭狼嚎的：我的老天爷啊，我可怎么活啊？村长啊，我这命也太苦了。村长已经60多岁了，被刘局这么一喊，差点被吓死。刘局，你这是在给谁哭丧？有事说事。村长，我家的面和肉都被人偷了，那可是我们家德子的血汗钱啊！咱们南山村出了小偷，你难道不管吗？什么？南山村出了小偷？是啊，今天偷的是我们家，明儿个就偷别人家，后天就偷到村长家来，再过些日子，整个南山村都要被偷了。别嚎了，我跟你去看看。村长，你可要调查清楚，将那小偷绳之以法。村长跟着刘局往他家里走，一路上他像个长舌妇似的，一路走一路说：哎呦，我家遭了贼，你们可要看好自家的东西。什么？到底是哪个小偷竟然在村里偷东西？我们南山村邻里关系一直很好，就算是不关门也不会丢东西的，但是现在竟然出了小偷，这可是一件大事。走，我们也跟着去瞧瞧，抓住小偷非得要好好收拾收拾。众人听了都很好奇，到底是哪个小贼竟然在村里偷东西？于是越来越多的人跟着村长来到了刘局家里。村长，你看这柜子里撒了些白面，但是装面的口袋却不见了，还有我挂在旁边的猪肉也不见了。的确像是被偷了。这时刘局突然捡起柜子角落的布料说道：这布料不是我们家人的，肯定是那小偷的。单凭一块布料，我也查不到谁才是小偷。村长，我想起来了，这是林巧巧的衣服料子，林巧巧就是小偷。没有证据的事不能乱说。巧巧那丫头一向乖巧，怎么可能做这种偷鸡摸狗的事情？村长，这布料还不算证据吗？我们现在去林巧巧家里，一定能抓个人赃俱获。再不去，那白面和猪肉都要被他们吃完了呀！村长不相信林巧巧会做这样的事情，但无奈刘局信誓旦旦的样子。既然如此，那便去巧巧家查证一番。刚刚吃完面条准备洗碗的两姐弟听到了外面吵吵闹闹的声音。姐姐，大伯母又来使坏了，怎么办啊？不用担心，他怎么来的，我就让他怎么滚回去。刚吃完面条准备洗碗的两姐弟听到了外面吵吵闹闹的声音。姐姐，大伯母又来使坏了，怎么办啊？不用担心，他怎么来的，我就让他怎么滚回去。大伯母今天早上没漱口吗？开口闭口小偷，嘴怎么这么臭？你们两姐弟就是小偷，赶紧把偷我家的东西交出来。好了，没有证据的事情不要胡说八道。巧巧，你不用害怕，村长爷爷只是来了解一下情况。我相信村长爷爷不会冤枉好人的。巧巧，这是你的衣服吗？是我的衣服，不过看吧，我就说小偷是他。刘局，你要是再插嘴就滚出去。哎呀喂，亲爱的大伯母，这么着急干什么？我还没说完呢。这衣服的确是我的，不过呀，去年就被大伯母抢了去。他说是要给林小虎做个布包，现在竟然还来质问我。刘局愣了愣，他抢林家的东西太多了，以至于他自己都忘了抢过什么东西。刚才随便弄了一块布料扔在那里，压根就没有想到抢林巧巧衣服这件事。刘局，巧巧说的是不是真的？我哪里记得？大伯母不记得没有关系，那布包林小虎现在还背着去上学堂呢，直接看看他的布包就行了。你少转移大家的视线，就算这布料不是你的，你偷了我们家东西的事情也改变不了，你别想抵赖。大伯母可要好好想想，我偷了你们家什么东西？这次可别再记错了。你偷了我们家的一口袋白面，还有一小块猪肉。猪肉？大伯母家什时候如此富裕，竟然能在平常日子吃上猪肉了？是啊，这不逢年过节的，刘局家怎么会买猪肉呢？刘局见被大家质疑，连忙扶周道：我们家德子见我为这个家操劳太多，卖了稻谷，特意买了猪肉给我吃，不行吗？大伯母确实很操劳呢，这不睡到日上三竿不起床，吃饭要吃4、5顿，确实是太累了。
这刘局连送儿子去学堂都不想去，竟然还说是为家里操劳太多，笑死个人了。哼，怎么啦？我们家德子心疼我不行吗？要你们多管闲事？行，当然行。那若是在我家找不到呢？不可能，肯定在你家。若是没有，若是没有，你就滚出我们家。行，这就是一桩稳赚不赔的生意。若是找不到，我走就行了；要是找到了，就赚大发了。找吧，你们看这家里哪里有白面和猪肉？刘局立马在林家翻箱倒柜起来，可什么都没找到，就连床下都找了，什么都没有。村长也跟着看了起来，只看到了桌子上的一点玉米面。这玉米面是王秀和当着同村人的面送给林巧巧的。我刚才分明看见他们吃白面和猪肉了，怎么会没有呢？难道是吃完了？他突然想起来，碗肯定还没洗，于是他连忙跑到房间里，将空碗拿了出来。看到了吗？这碗里都是油，我家的东西肯定被他们吃完了，不然他们哪里来的油？林巧巧指了指桶里的鱼说道：“这都是油啊，里面的鱼油可以用来吃玉米面。”众人看到那么多鱼都有些惊讶。巧巧，你弄这么多鱼做什么？那鱼吃不下去呀。唉，村长爷爷，只要能吃饱就行，再难吃难闻，捏着鼻子吃下去，饿不死就行了。那黄姜我们从来不吃，这丫头也是挖了许多，这真是饿得没有办法了。难道真的是我看错了，把鱼肉看成了猪肉？可是鱼肉总会有那种香味，还有那白面，我总不会看错吧？是我这个村长做的不好，让南山村这么穷，你们姐弟日子过得这么艰苦，我却帮不到你。村长爷爷，没事的，巧巧有饭吃已经很高兴了。听到林巧巧这话，有些婶子直接流下了眼泪。这多好的孩子啊，可怜他们这么小就爹娘都走了。刘局愣了，大家都帮着林巧巧，他也找不到证据，他准备悄咪咪的溜出林家，但是却被眼尖的林子睿看到了。大伯母这是要去哪里？众人连忙拦住了刘局，要他给个说法。你不是说巧巧他们偷了你的东西吗？现在他们家根本找不到你说的东西。哼。我都说了，指不定是他们吃完了，现在当然找不到证据。刘局一口咬定是林巧巧他们偷了东西吃完了，双方都没有证据证明，众人也无话可说了。正在这时，下学回来的林小虎看到林家这么多人，连忙挤了进来。娘，你在这里做什么？家里的没面了，爹叫你去借点面回家。刘局，你们家根本就没有面了，你竟然诬赖巧巧！哎呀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你爹前几天才买的面和肉，你忘了吗？娘，家里有肉吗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哟，来得早不如来得巧，才说到林小虎的布包，这人不就来了吗？我这布包怎么了？这可是我装书本的，像你家这样的穷鬼，别想去学堂了。众人的目光都被吸引了过去，看到林小虎身上的布包，可不就是跟刚才的布料一模一样吗？你身为长辈，不照顾小辈就算了，竟然还做出这样的事，你赶紧跟巧巧道歉。刘局心里很是不舒服，要不是他的傻儿子突然出现，这件事就过去了，但要他跟一个7岁的小屁孩道歉，那根本不可能。我记错了而已，我们家买的面和肉都吃完了。大伯母不会忘了刚才答应了我什么吧？我只答应了你，要是没有找到东西就离开你们家。错，是滚出我们家，赶紧开始滚吧。怎么？难道大伯母连滚都不会吗？你这是不尊老。你都不爱幼，我又何必尊老？赶紧滚，别浪费大家的时间。刘局咬牙切齿地看着林巧巧，要他在这么多人面前打滚，这实在是太丢脸了，他才不会做这样的事。正在他铁了心决定不滚的时候，他小腿突然一痛，扑通一声就跪倒在了林巧巧的面前。哟，大伯母，虽然你做的都不是人事，但是你行这么大的礼，我有点受宠若惊啊。但只有刘局本人知道，他根本就不想跪，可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这腿上就是没有力气。娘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地上多脏啊！赶紧起来！他刚想从地上爬起来，可不知是从哪里来的一股怪力，直接将他推得滚出了林家。林巧巧也有些奇怪，按照刘局的德行，那是绝对不可能在地上打滚的，他还想好的后招对付他呢。娘，你别滚了，你要滚到哪里去呀？局回到家后，他的眼里都是惊恐，嘴里还絮絮叨叨的念着：“别来找我啊，不关我的事，是你们自己命不好，你们别缠着我。要是再缠着我，我就找个老和尚收了你们，让你们魂飞魄散。”你怎么还不做饭？在哪楼瞎嘟囔什么？都要嘎了，还吃什么饭？什么要死了？你在哪胡说什么？0后才2口子找上门来了，你说嘎不嘎？你还有心思吃饭呢？什么？丹弟他们不会吧？他们都入土了，应该不会有什么问题。我今天在林巧巧家莫名其妙的就跪下了，还一路滚到了村口，而且我怎么都爬不起来。你给我一鞭子碗去吧，这是不可能的。你赶紧去给他们2口子多烧点纸钱，让他们别来烦我。你干嘛又去惹巧巧他们呢？你不气不就没事了吗？我要不是你没本事，我至于天天盯着那死丫头吗？要是她知道了点什么，那才是完蛋。说到没钱没本事这点，林德无话可说。林家屋顶上，一个黑衣男子无奈地摇了摇头。没想到我堂堂一个首席暗卫，竟然来村里跟能玉妇女打交道，也不知道主子到底是怎么想的，直接给些钱财不就好了吗？奇怪，实在是奇怪啊！村里接二连三的人来到林家，林巧巧看着他们都有些懵了，他们手里头都或多或少的拿着些吃食，有玉米面，有窝窝头。
叔叔婶婶，你们这是做什么呀？巧巧，咱们家也不富裕，只能挤出这点东西来，你们姐弟凑合着吃吧。村长爷爷，你拿的东西太多了，我们不能收。我身为一村之长，却让你们姐弟二人吃那种难以下咽的东西果腹，我死后也无颜面对你的爹娘了。这些东西你收下吧，只怕日后我也帮不了你多少了。林巧巧看着这些叔叔婶婶，心里暖洋洋的。南山村都是心善的人，只是真的自顾不暇，帮不了他。但是就是这样的情况，还是用尽全力帮了他们姐弟。当然，这要除了刘局那一家子。我很快就能改变南山村的情况，一定能让这些善良的叔叔婶婶富起来，人人都能吃饱饭。到时候必将百倍奉还他们的恩情。终于到了赶集日，客云来那边就派人来接林巧巧和鱼儿进县城了。客云来派来的是那天接待林巧巧的小二。妹子，这大早上赶路辛苦你了。没有，小二哥，你们从县城过来才更辛苦呢。叫我石头就行了，赶紧出发吧。这南山村确实是有些偏远了，赶路都要1个多时辰呢，可别耽误了时间。好，石头哥，等我叫上我弟弟，明天要去县城里一整天，我放心不下他。行，你叫上他吧。好可怜的丫，小年纪就要带着个弟弟出来争生计。到了客云来，林巧巧帮着店里摆放桌椅，贺全看到林巧巧麻利的样子，越发的满意了。要是能把这丫头收入贺家，那简直是贺家祖上冒青烟了。全叔把宣传单子发出去了吗？当然，前几日就开始发了，基本上整个南宁县的人都知晓咱们客云来要推出新菜了。那就好，只等着半个时辰后开业了。而此时香满居自然也知道了客云来要推出新菜的消息。他客云来再怎么推出新菜，也比不上我的香满居，不过是无用功罢了。这他们不过就是自取其辱而已。昨儿个已经通知那些熟客了，凡是今天进店的都会送1瓶酒。做得好，那些老熟客都只会来香满居，客云来就等着看我们赚得金钵满盆吧。此时的客运来贺全叫人做了丰富的早饭。巧巧丫头，差不多了，赶紧过来吃早饭吧。于是林家两姐弟和贺全坐在了一张桌子上吃早饭。全叔，你不用这么破费的，这早餐也太多了。这开门第1天肯定得讨个好彩头，这早餐丰盛些，客云来的生意也能好些，不是吗？林巧巧无奈的笑了笑，全叔的心思他哪里不明白呢？能遇到全叔这样的人是我的幸运。相比之下，那香满居的老板就格外的尖酸刻薄，把奸商的本性展露的淋漓尽致。没想到姐姐竟然认识这样的大老板，难怪能买糖葫芦给我吃了。以后我也要变得很厉害，给姐姐很多的钱，让姐姐也有一家大酒楼。几人吃完早饭后，没过一会儿就到了客云来的开业时间，就听见了不远处香满居的吆喝声。来了，香满居回馈老客人，进店吃饭就送上等花雕酒1瓶。嘿，那香满居就是故意的，瞧见我们开门了，就整出这么大的动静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新店开业呢。石头哥不用担心，再多的花招在实力面前都不值一提。没错，都动起来吧。那香满居就是故意的，瞧见我们开门了，就整出这么大的动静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新店开业呢。石头哥不用担心，再多的花招在实力面前都不值一提。没错，都动起来吧。因为这里的人们对鱼有偏见，总感觉鱼是腥臭不能吃，于是林巧巧便想出了进店的前20名客人可以免费吃水煮鱼片的法子。俗话说得好，有便宜不占王九蛋，这免费的菜不吃白不吃。前几天客云来已经发了传单宣传，所以有很多人为了抢这20个名额，大清早就来到了店门口。香满居的刘千山看到这一幕，冷哼了一声，他们也只能背诵20个人吃，剩下抢不到的人自然就会离开了。他们真以为会有人花钱去吃臭鱼吗？刘千山能想到的情况，林巧巧当然也想到了。免费吃的策略的确可以吸引很多客流，但是抢不到名额的人一样会离开，还是不愿意花钱吃鱼。就在抢不到免费名额的人准备离开的时候，一道奇特的香味传来，这味道有些刺鼻，但是却是香味冲鼻。正在这时，厨子端着一大盆水煮鱼放在了客云来的店门口。这味道好香啊，到底是什么东西呀？客云来怎么整了这么一大盆东西出来？总不会是给我们吃的吧？你想多了吧，他们都免费给了20个人吃，怎么会给我们吃呢？你当人家不赚钱呢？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，各位叔叔婶婶、哥哥姐姐们，今天客云来推出新菜水煮鱼片，为了回馈大家这么久以来的支持，这一盆鱼免费吃，你们吃不了亏，上不了当，所以你们还在等什么呢？真的是免费吃？当然，童叟无欺，仅此一盆，错过了就没有了。今天送出去的鱼虽然数目不少，但是为了打响招牌，这是必要的支出。一旦牌子响亮了，还愁赚不回这些钱吗？此时坐在店里的前20名幸运客人也吃上了鱼肉。
这味道，我的天，我从来没吃过这样的东西。看到店里客人激动的模样，在外面等着吃的人更是好奇了。这肉到底是什么味道啊？臭鱼还臭吗？小二把分好的鱼肉递给了前面的一个人，他马上狼吞虎咽起来。好烫，但是好香。刘千山看到这一幕，忍不住问道：“我们的熟客呢？”老板不用担心，这客云来这样白送，迟早得把裤裆赔进去。这些人都是冲着捡便宜去的。客云来能送1日，难道能日日送吗？要真的能日日送，我倒是佩服了。但是不出3日必定关门大吉，这些人都是冲着免费才去的，等不免费了，看谁会去。客云来那边的一盆鱼很快就送完了，大家都意犹未尽的看着店里面。但是来抢免费鱼的都不是有钱人，因为有钱人都预定了包房，等中午或者晚上来吃。新菜上线，2人进店，1人免单，每人送面条1碗。这可以，1人1碗面条，还有1人不用付钱，那相当于可以4个人一起吃了，4个人150文钱，似乎也可以接受了。对，何况这味道还如此鲜美，又不是日日吃这种贵的吃食。小二，客云来那边又送鱼了吗？为什么人还是那么多？老板没有送了，但是推出了一个什么2人同行的免单活动，所以还是有不少客人去那边了。这样下去可不行了，小二，你找个人一趟客云来，可要好好的尝一尝他们的菜。这样的事老板已经干了不少了，要是哪家酒楼的生意超过他们，他就会用这种办法了。而此时一直盯着香满居的石头发现不对劲，立马就来到了贺全和林巧巧的面前。老板，香满居那边要使坏了，怎么办啊？你盯紧了，不让他们的人进来，他们肯定会换人的，到时候不知道是顾客还是他们的人，这可怎么办？全叔他们那边会使什么坏招？那刘千山经常用这种招数，比他的店生意好的，他便会让人去人家店里吃饭，然后装作中毒的模样，倒在人家店里吃饭。既然吃中毒了，谁还敢再去那家店？我们客云来之前也发生过一次，不过好在我们店的名声还不错，所以才没有。但一直被香满居压着，就算我们请了大夫来证明那人其实没有中毒，只是装的，但是坏名声已经传出去了。造谣一张嘴，辟谣跑断腿啊！全叔他刘千山喜欢用这种龌龊的招数，那我们就让他自顾不暇吧。哦，巧巧，你有什么办法吗？嘿嘿，他的香满居不是进店吃饭就送1瓶酒吗？可全叔你觉得，按照刘千山那种奸商的性格，他真的会拿那么多酒出来吗？再说了，他的店里有那么多酒吗？那肯定是掺了水的酒，但是这我们怎么戳穿他呀？全叔，咱们这样再那样，最后这样就可以了。巧巧丫头，你简直是太聪明了。要是你跟我是对手，那我的客云来可就要倒闭了。还好你来了客云来，而不是香满居啊。当初可是刘千山亲自赶我走的，现在败在我的手里，看看他是什么感受。他肯定气得吐血。2人商议好了计划，便等着刘千山那边派人来。目前的哥哥姐姐们，你们好，我是林巧巧。本集内容有点味道，吃饭的时候不建议观看。谢谢哥哥姐姐们对我以往的支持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正文开始。没过一会儿，2个男人走了进来。老板，给我来份水煮鱼片。菜上桌一个2秒钟之后，其中一个男人便砰的一声倒在了地上，双腿抽搐，满口吐白沫。呀，快来人啊！吃死人了！客云来的菜有毒啊！这一声喊叫，大堂里一下子就变得吵闹了起来，一时间人心惶惶，众人都担心自己会中毒而死。正在这时，林巧巧走出来说道：“我听人说鸡屎兑水吃下去可以催吐解毒呢，赶紧找点鸡屎给他灌进去吧。”麻里个法子，你这小丫头不懂就不要乱说话。什么鸡屎可以解毒？胡说八道！好像是这么回事，我听老人家说过，鸡屎确实可以解毒。不行，这偏方万一吃死人了怎么办？现在最重要的是救人，先催吐救了人再说。那鸡屎都能用来种菜，哪里会吃死人呢？是啊，先救人再说，反正是死马当成活马医吧。那男子面对这么多人的七嘴八舌，瞬间慌了起来。然而躺在地上装病的那男人才更慌，他才不想吃鸡屎啊！有些人见酒楼生意好，便会派人来假装中毒陷害酒楼。今天我们客云来卖出了这么多份水煮鱼片，别人一点事都没有，怎么你们就有事了？难不成你们就是来捣乱的？那男人没想到，一个6、7岁的小丫头竟然能说得他无话可说，但是他可不能就这样承认，不然就完不成老板给的任务了。小丫头，你们店铺出了问题还想诬赖人吗？果然是一家黑店啊！你的同伴都要死了，但是你却不愿意救他，这难道不可疑吗？除非他根本就没有中毒，你们和起火来骗人，所以才不愿意为他喝鸡屎兑水。我们才没有骗人，这时候去哪里找鸡屎啊？这时石头端着一碗鸡屎水过来了。来，正巧了，我们今天进了一批新鲜的火鸡，这鸡屎还新鲜着呢。鸡屎来了，赶紧喝下去吧。你是嫌弃鸡屎臭吧？不过没关系，又不是你喝。石头哥，赶紧喂那人喝下吧。石头端着鸡屎水走到了昏迷的男人身边，就让我来喂吧。一碗鸡屎水凑到了昏迷男子的鼻子前，那臭味直冲天灵盖。他一想到这一碗鸡屎水要喝下去，他就止不住的想吐。他立马睁开眼睛，一把推开了石头手里的鸡屎水，随后麻利的从地上爬了起来。哎呦，这不是好好的吗？还说中毒了，我看你们就是故意来讹诈我们客云来的。你怎么突然好了？不是
是，我的病来得快，去得也快，所以突然就好了。既然好了，那就走吧。两人一唱一和的想离开客云来，鹤泉大喝一声：站住！别想跑！你们两个骗子，我们要报官，不然你们还会去坑害别的店铺。是呀，他们这样子肯定是经常做这样的事情。非常感谢大家帮我们客云来抓到了骗子，不然我这店铺的生意可就垮了。为表心意，每人再多送一碟炒菜。全叔真不愧是个聪明的商人，一盘炒蔬菜值不了多少钱，但是却轻而易举地笼络了人心。就算以后客云来再发生这样的事情，大家都会帮着客云来，而不是墙倒众人推。难怪客云来能在香满居的打压之下继续经营下去。刘千山得知计划失败之后，忍不住跺了跺脚，没想到竟然被客云来躲过了一劫。不过没关系，我还有后招，今天不行，那就明天。我还不相信整不垮客云来。然而他没想到，没过多久，同样的情况出现在了他的香满居。刘千山得知计划失败之后，忍不住跺了跺脚，没想到竟然被客云来躲过了一劫。不过没关系，我还有后招，今天不行，那就明天。我还不相信整不垮客云来。然而他没想到，没过多久，同样的情况出现在了他的香满居。两个男人来到他的香满居吃饭，没想到其中一个竟然昏死在了地上。他可是经常做这种事的人，哪里不清楚这些套路呢？他知道这肯定是客云来那边找来的帮手。想用同样的招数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呵呵，还是太弱了一点。他们香满居为了防备别的店铺的打击报复，这店里可随时都有一个大夫，可以随时查看是否中毒，以及菜肴里面有没有毒。于是他马上叫了大夫来诊治。大夫走到昏迷的那男子身边把了一下脉，老板，这人没有中毒，菜肴里面也没有毒。你们竟然敢来讹砸香满居，来人给我送到官府大牢去！难道只有你客云来会报官？我也会打打彼此而已。我的兄弟不是中毒，但是莫名其妙的昏死过去了。你们店铺难道不给个说法吗？不是吃了我们的菜中毒，那跟我们有什么关系？你们的菜没有毒，酒呢？刚才我兄弟可是喝了很多的酒。你简直在放弃，我们的酒根本没有问题。我兄弟分明就是喝了你们的劣质酒，酒中毒了。不信可以叫其他大夫来看，你这大夫是你们店的，当然是维护你们了。赶紧重新叫一个大夫来诊治。老夫也是个大夫，就让我来诊治一番吧。说着走到了昏迷的男子身边，仔细的检查了一下。不错，他的确是酒中毒了。你纯粹放弃，他老李个调，我的酒绝对不会有问题。老夫行医多年，绝对不会诊断错误的。这人就是酒中毒，有可能是因为饮用了劣质的酒，或者是掺了杂质的酒。怎么办？这酒有问题，我刚才可是喝了一瓶呢。没想到香满居说送酒，结果送的却是劣质酒，会让人中毒的。退钱，赔偿我们医药费。没想到客云来竟然下了狠手，让这人喝了劣质酒来陷害。但是可惜他们的如意算盘打错了，我今天送出去的酒根本就不是什么劣质酒，而是一点酒兑了白开水而已，绝对不会有问题。群情激愤，众人都在责问刘千山，他瞬间激动了，于是他拿过桌子上的一瓶酒一饮而尽。看到了吧，我家的酒根本没有问题。你自己拿的当然是没问题的酒喝，给我们的就不一定了。我们要报官，你们香满居简直是一家黑店。你们这群蠢货少放弃了，这酒里面都是白开水，怎么可能酒中毒？这么一点酒都能酒中毒吗？刚才那老头子就是个庸医，串通那两人来讹诈我们香满居的。躺在地上的男子立马就爬起来了。原来香满居的酒都是假的，里面都是白开水兑一点酒啊！难怪我刚才喝了许多，一点醉意都没有。我就是故意装中毒诈一诈你，没想到还真的是这样。你缺斤少两，还说是回馈老顾客，你可真是个奸商啊！刘千山看到那人爬起来之后，立马就慌了，他中计了。客云来的目的不是冤枉他们的菜有毒，而是揭穿他用白开水做假酒的事。原来是白开水兑酒啊，怪不得我说这酒怎么一点酒的味道都没有，还说是回馈老顾客呢，就是诓骗我们而已。我都在你们香满居吃了这么久的饭，没想到你们竟然搞这么一种，退钱，我以后再也不会来了。我这酒里面是加了白水没错，但是也加了酒，何况这酒是不要钱，免费送，你们得了便宜还卖乖，还想让我退钱，真是得寸进尺，这钱是不可能退给你们的。奸商啊，太黑了，用假酒糊弄我们，竟然还如此理直气壮。但是他们拿刘千山一点办法都没有，毕竟这酒确实是没收钱，只是兑了水，最多算是欺骗顾客而已。那些菜肴的钱是不能退的，要是他倒打一耙说他们吃霸王餐不给钱，再去报官，那他们才是有嘴都说不清。食客们只能认灾气冲冲的离开了香满居。老板，这样是不是不太好？万一他们把这件事宣扬出去，对我们香满居的名声可是很大的影响。我当然知道不好，可是这么多人的菜，难道真的退钱给他们吗？这是多大的损失！所以我索性直接不退了，等过几日再重新弄一个优惠的活动补偿一下就好了。何况我这香满居的味道是其他店铺都没有的，我们香满居的菜他们在别处可吃不着。老板英明，那两个男人肯定是客云来派过来的。当然，这客云来真是奸诈，竟然用了这样的招数。等明天你再找人去一趟，我就不相信他们还能躲过去。老板，刘千山如意算盘打得啪
啪啪作响，但是他却算漏了林巧巧这个意外。贺云来这边知道了香满居的情况，忍不住笑出了声。痛快，这下刘千山自食恶果了，这食客都被他得罪了，以后他香满居的生意必定会大受影响。那刘千山真是把商人的奸诈表现得淋漓尽致，欺骗了顾客，竟然还狡辩不愿意赔偿，就因为那些钱而将自己店铺的名声彻底的败坏了，因小失大呀。要是赔偿了这些钱，对香满居的影响也不会这么大。虽然掺了水的假酒是板上钉钉了，但是最少认错态度好，让顾客们也舒坦一些。他现在倒是省了很多赔偿的钱，可以后香满居损失的就不止这点钱了。全叔，以后啊，这南宁县的第一大酒楼要换喽。我的客云来被香满居压了这么久，总算是要出头了，这都是因为有了你啊，不然我肯定斗不过刘千山。哪里呀，全叔，你太夸奖我了，这都是你会做生意，我只是提供了点子而已。这丫头厉害又谦逊，是个好的，要是能让她跟自家的小子认识认识，以后能结成一家人，那就是最好了。我已经能想到以后蒸蒸日上的酒楼了，但是可惜了，自家的小子要上学，不能让他们二人见面。幕降临，客云来真如同店名一般，客似云来，水煮鱼片的名声已经打响了，没有尝过鲜的人都朝着客云来赶来，这也导致了门外聚集了很多排队的人。客云来这边万人空巷，而香满居那边门可罗雀，寥寥几个人影。刘千山看到客云来的情况，恨得咬牙切齿地问道：他们的水煮鱼片到底是哪里来的？他压根就没想起那天提着鱼在他店门口被他赶走的林巧巧，在他心里一个穷丫头还不配被他放在心上。今天看见客云来有一个17岁的小姑娘很摇，怎么这么像之前被我们赶走的一个穷丫头？那丫头手里不就提着一桶芝麻？难道是她？那这样说来，岂不是我们自己把财神爷赶走了？老板，有可能是之前被我们赶走的那个穷丫头的主意。那个穷酸丫头怎么可能？绝对不可能是她！她一个几岁的小丫头，怎么可能做出这种菜？和那丫头今天在客云来哦，你去打听打听，客云来的新菜到底是从哪里来的？好的，老板。客云来的生意一直持续到了4时，店铺门才关上。老板，瞧瞧，你们猜今日赚了多少钱？老李，你就不要卖关子了，赶紧说吧。我猜少说有3000两银子呢。不会吧？我这酒楼平日里一天也就赚100-200两银子，若是有大主顾来包房，也不过500-600银子，逢年过节最多1000两银子，怎么可能有3000两银子？巧巧，你也太夸张了吧！因为平日里进来吃饭的客人，每人平均消费200文钱，可是今日进来的吃了一份水煮鱼片，都会连带着点几份清淡的菜解辣，所以每个人都会消费300-400文钱左右。而那些预定了包房的大主顾，出手更是阔绰了，这算下来已经上千两银子了。这大堂从早上开始就没有停过，所以3000两那肯定是有的。巧巧丫头猜对了，3002两银子，还有几十文钱的空白。贺全都愣了，这天赚的钱都赶上他过年过节的3倍了。哎呀，巧巧，我突然觉得买这水煮鱼片的菜谱给你100两，实在是太少了。还有你今日出的主意，不然不可能赚这么多钱的。等会儿我再补一点一些钱吧。全叔，你这说的什么话？签订好的契约那是不能更改了，说好的100两就是100两。客云来能赚这么多钱，也是因为店铺的名声好，水煮鱼片只是锦上添花而已。你要再提涨价菜谱的事情，就是不愿意跟我合作了。以后我有新的菜谱，可不来找你了。你这丫头，行，不涨价，累了一天了，咱们好好的吃一顿庆祝一下，一定让林巧巧做我的儿媳妇。这丫头才7岁都这么懂事不贪心，十分会为人。若是长大了，必定是被人争着抢的对象，我可得近水楼台先得月，先下手为强，赶紧让自己家的儿子跟巧巧培养出来。以后就是青梅竹马，等他们成年了就成婚。酒足饭饱之后，贺全提议道：巧巧丫头，这天色也不早了，你们现在回村不安全，何况明日还有活动，你们回去也休息不了多久，又要急匆匆的赶来了，不如直接去全叔家休息吧。等明日活动结束了，你们姐弟2人再回去。不了，全叔，虽说活鱼还有一些，但是应该只够明日了。我今晚回去还要再找人多弄些鱼，等弄好了鱼，明晚全叔再派人来拿货。活动的事情你也清楚了，我明日就不进城来了。好，既然如此，那我便叫石头赶着牛车送你回去，等明天晚上再去拿货，到时你也可以跟着一起进城来。那就麻烦石头哥了。巧巧妹妹，你太客气了。随后贺全将今日的鱼钱结算给了林巧巧，3000两银子的营业额，光是鱼钱就结算了500两银子给他，还有花椒、辣椒这些材料又结算了100两银子，总共是600两银子，除开成本，他算是拿了大头了。这些钱你一个小丫头可要藏好，莫要遭了贼人。全叔放心，我有一个秘密的地方，谁也找不到。那就好。回到
家以后，林巧巧把600两银子和上次剩的钱全都放进了玉佩的灵泉空间里面。子睿，你今天也累了，赶紧休息吧。姐姐要去河边再捞一点鱼。姐姐，你一个人太辛苦了，我要去帮你。不辛苦，明天白天还可以休息的。你不好好睡觉，明日谁来做饭给姐姐吃？好，那我晚上休息，姐姐明天休息，明天的活儿都交给我来干。好，就这么约定了。林巧巧拿着鱼竿离开了家，但是她却没有直接去河边，而是来到了王秀和家。林巧巧来到王秀和家，敲响了他家的门。巧儿妹妹，可是你家出了什么事？你怎么这么晚来了？不是，强子哥，赶紧把秀和婶子叫起来，我有事跟他商量。好，你等着，我去叫我娘。正在这时，王秀和听到动静，已经来到了门口。巧巧，有事进屋说。巧巧，你这么晚来找我们，肯定是发生了什么大事吧？你说吧，婶子能帮的，一定帮你。对，罗叔也会帮你，大不了罗叔就少吃一点。来找秀和婶子家果然没错，他们家6口人吃饭，又有3个青壮年，正是粮食消耗最多的时候，竟然还愿意无条件的帮助我。罗叔、秀和婶，确实是一件大事，你们赶紧拿上工具，跟我去河边打鱼。打鱼做什么？这巧巧丫头是不是饿疯了？那鱼那么难吃，竟然大半夜就让我们去打鱼。巧巧，你不会是发热了吧？说什么胡话呢？哎呀，秀和婶子，你们跟我去打鱼就是了，一斤鱼我给你们20文钱。20文，1斤玉米面20文钱，那臭鱼竟然能跟玉米面一样的价钱。赶紧走吧，秀和婶子，等会儿天亮了，村里的人该发现了。林巧巧担心他们不相信，还拿出了1两银子给他们。这就是我卖鱼得的钱，你们该相信了吧？几人是知道林巧巧家的情况的，能拿出一个铜板都不错了，怎么可能有1两银子？看来他说的是真的。多力量大，天蒙蒙亮时，林家院子的鱼池已经满了。秀和婶子、罗叔，这鱼每天都要，你们每天都来捕捞，不过要晚上来，不然若是被村里其他人发现了，这鱼就不值钱了。巧巧，这鱼是卖给谁呀？这么难吃，竟然有人愿意出20文钱1斤来买？是县城里的人，这鱼处理好了也是特别好吃。等哪天让婶子尝尝我的手艺。还有黄姜，就是用来做鱼的，婶子有空就带着强子哥他们去挖，这可都是钱呢。黄姜3文钱1斤。那黄姜竟然可以做菜，好，明儿个我就带着全家去挖。好，我把钱结算给婶子，你们就赶紧回去休息吧，这忙了一整晚也累了。这鱼20文1斤，每条鱼大概3斤重，有的轻一些，有的重一些，咱们就统一算70文钱一条，婶子觉得如何？都行，多少都行。这法子要是你不告诉我们1文钱都没有呢。好，婶子是个爽快人，那就70文钱一条。这个婶子家出了大力气，捞了205条鱼，零头就算是我捞的了，凑个整数算200条，总共是14000文钱，14两银子。说着，林巧巧拿出了14两银子递给王秀和，这可是白花花的银子啊！他们家最多见过的就是1两银子，现在竟然有了14两银子，这么多银子突然给他，他还有些不适应，就仿佛是做梦一样。老娘我也是有钱人了，有钱的感觉真是他老李的太赞了，太爽了。婶子，秀和婶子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就是有点太激动了。巧巧丫头，你可真是婶子家的神啊！没有你，婶子家根本不会有这么多钱。婶子说这话就见外了。从前你帮我们姐弟的可不少，现在我有了赚钱的法子，总归要回报你一些。你这丫头真是心善啊！好了，婶子，再说下去天都要亮了，赶紧回去休息吧。明晚上还要继续捞鱼呢。好，那婶子们就回家了。我怎么突然觉得自己像个鸡贼的中间商？卖给全叔的鱼是30文钱1斤，全叔给我算100文钱一条鱼，我从秀和婶子家收鱼是70文一条，这样我就直接赚了30文的差价。第二天一早，林巧巧便进空间看了看农作物，空间里面本身就有不少农作物，所以她不用再找种子了。空间里的东西成熟之后，小雨都会收集起来放到仓库。主人，你又来玩了，昨天成熟的东西，小雨已经帮你收好了。好，谢谢小雨。小雨，你说这灵泉水可以治病是吗？当然了，这灵泉水不但可以治病，还可以强身健体，若是受伤的人喝了，还可以加速伤口的愈合呢。那灵泉水会不会用完呀？主人，你也太小看灵泉了吧，灵泉是源源不绝的，就像是来一头大水牛过来，那也是喝不完的。好，那我就放心了。他脑袋里又想出了新的主意，要是可以用灵泉入菜，打出可以强身健体的旗号，那肯定又能大赚一番。这灵泉是在我的空间里面，还是我自己取用比较方便？这个菜谱可不能卖给全叔，还得想想其他法子，自立门户才行。出了空间，此时的林自睿拿着一本书，正津津有味地看着。子睿，姐姐送你去书院念书好不好？认识一点字后的林自睿对书本有着强烈的兴趣，他也知道姐姐现在能赚很多钱，可以交学费了。
子睿想去上学。好，那姐姐就送你去上学。到了学校可不许哭鼻子。姐姐放心，我才不会哭鼻子，我一定考个第1名拿回家。好，你要是考个零鸭蛋，姐姐可没脸去接你了。嘿嘿，我一定会努力拿第1的。此时的南宁县城，今天客云来店内客人没有像昨天一样爆满，因为昨日的新鲜季已经过了，而且今天来没有免费送的活动了。但是贺全却一点都不担心，因为巧巧丫头弄出来的什么外卖模式，点单预定的人也很多。虽然外卖模式会加收5文钱的跑腿费，但是大户人家才不在乎这5文钱，而且有专人送上门，不是更显得他们家阔气有面子吗？所以这也成了大户人家们攀比的新法子。刘千山看着客云来忙得脚不停歇的模样，气得都快吐血了。叫你们去查客云来的新菜来历，他老李格调，你们查到了吗？老板，我们仔细的查看过了，就是那穷丫头进了客云来之后的几天，客云来就推出了新菜，而且那丫头当时手里还提着鱼，所以肯定是她的主意，不然贺全那家伙一直都被我们打压，怎么会突然就冒头变得这么厉害了呢？没想到真的是那个穷丫头，早知道当初就不敢走她了，现在白白损失了这么多钱。你去找那丫头的住处，我有笔生意跟她谈一谈。好的，老板。夜幕降临，林巧巧又跟着王秀和一家去捕鱼了。王秀和的2个儿子罗强和罗勇正是16、17岁，力气最大的年纪，不一会儿就捞了50、60条鱼。婶子，你们家强哥和勇哥2个人太厉害了，他们2个人这会儿捞的鱼都赶上我好几天的数量了。他们每天吃4碗玉米面，吃得多力气当然大，这干活肯定得多出力气才行。你这小胳膊小腿的，又是个女儿家，哪里能和他们比？那以后啊，我都不来河边了，只管等着强哥和勇哥捞鱼，我也能赚些小钱。婶子可不要生气，我赚了中间的差价钱呀。你这丫头说的什么话？没有你，我们家都吃不饱饭，现在每天有几10两银子进荷包，你赚钱那都是应该的。做人可不能太贪心，婶子一家感谢你还来不及呢，哪里会生气？好，那以后啊，我就安心在家等着勇哥和强哥送鱼来了。那当然了，你一个女孩子家，哪里能天天到河边来碰冷水？特别是冬天，要是寒了身体，以后可不好生养。嘿嘿，你的夫家可是会对你不满的，得好好养着身子，等以后啊生个大胖小子给婶子抱。哎呀，婶子，我还小呢，成亲的事情还早着呢。你父母都不在了，你这婚姻大事，婶子当然要帮你把关。现在就该开始物色人家了，不然等你大了，那好儿郎都被人家定下了，都是些人家挑剩下的，能有什么好人？婶子，咱们不说这事了，还是先捞鱼吧，再过会儿天该亮了。他连忙阻止了王秀和，不然估计再过一会儿，秀和婶子连他孩子的名字都想好了。这一晚上的鱼，林巧巧家的鱼池再次满了。巧巧，今晚上县里面是不是会有人来拿鱼呀？是的，婶子是想进城去吗？是呀，这托你的福赚了钱，想去城里备点吃食，还有给孩子们买几件衣服。行呀，等会儿咱们就一起进城去吧。我还想去安排一下子睿上学的事情。子睿要去县城里上学啊，那可真是厉害了，以后考个状元光耀门楣。不是在村里的学堂上学，竟然是去县城里的学院，那学费肯定不便宜。还有，去县城里面不是要跟姐姐分开吗？林子睿眉头紧皱，有些不开心。林巧巧当然看出了他的想法，钱的问题姐姐自会解决，子睿是男子汉，要学会独立。我是担心姐姐被人欺负。放心吧，谁敢欺负我呀？在村里有秀和婶子们帮着，在县城里还有全叔他们，你就放心吧。是啊，子睿，你就乖乖去上学吧。巧巧自有婶子照看，谁要敢欺负他，我就叫你勇哥和强哥举着锄头打死他。你好好念书，才对得起你姐姐这么辛苦的供你上学。你将来出息了，就能反过来保护巧巧了。不一会儿，客云来的石头便赶着牛车来拿鱼了。王秀和林家姐弟便跟着车朝着县城去了。巧儿，你想的那个办法还真是好呢。今天店里的生意很不错，还有那刘千山已经快气吐血了，他的香满居一个人都没有呢。嘿嘿，生意好就成，那是他自作孽，你们可要防着他捣乱啊。他今日倒是也想派人来捣乱，但是可惜啊，我们都是外卖的，他找不到机会。他要是气死了，他的家人会不会找我们赔钱呀？他要是喜了，老板肯定得放大鞭炮庆祝。一路说说笑笑，很快便到了县城，和王秀和约定好了回村的时间便分开了。林家姐弟跟着石头去了客云来，王秀和则是去街上买东西。全叔，这县城里的书院入学需要什么条件吗？你是想送子睿去读书吧？是啊，子睿也到了该念书的年纪，县里的书院能教会他更多东西，一直跟在我身边只会耽误了他。书院的入学时间是每年的9月，1年只招1次，现在已经10月了，不知道还收不收学生。我儿子就在青山书院念书，等他一会儿休务回来，我叫他去问问。好，谢谢全叔了。太客气了，子睿若是去念书，你经常在村里也不方便，不如来县城里面住吧。林巧巧也有来县城里住的想法，这样不管是他做生意还是子睿读书都会方便很多。奈何手头的银子不够啊。我们姐弟
现在的情况，暂时还不能来县城里面住，等晚些时候吧。巧巧，房子的问题你不用担心，你全叔这些年也算是有些积蓄，在县城里有一套3进3出的宅子，你跟子睿来住，那也是妥妥的够的。贺全早就打好主意了，趁着林子睿到县城来读书，还跟他儿子是一个书院的这个机会，可以拉近林巧巧跟他儿子的关系。两人相处的时间多了，自然就生出感情来了。这儿媳妇说什么也要先预定下来，所以他已经给两姐弟准备好了房间。没想到全叔竟然会让我们去他家住，相信全叔不会有什么坏心眼，但是我还是不习惯去别人家住，何况这还是常住，更是不合适了。不了全叔，子睿上学也就5天回来一次，我还是先回村里住，而且村里还有我的亲人朋友呢，大家相互照应着也会好一些。可是你这来回跑实在是不方便呀。全叔说的是找时间啊，我就去买个牛车，这样就能自己赶车来县城里了，这可不就方便了吗？贺全看林巧巧多番推辞，也知道他是个有主意的，便不再劝说了。正在这时，贺全的儿子贺佳宁回来了。爹，我回来了，有没有什么好吃的呀？我都快饿死了。书院是没给你饭吃吗？一回来就喊饿。哎呀，书院的饭菜哪里有家里的好吃？我要吃它3大碗。你巧巧妹妹在这儿呢，你也不知道收敛一些，害不害臊啊？这时贺佳宁才注意到了旁边的林巧巧，小小一个的身体，脸蛋白白净净，大大的杏眼，身上的朴素衣裳却掩盖不了她一身独特的气质。哦，原来你就是爹爹经常提起的巧儿妹妹。我叫林巧巧，佳宁哥哥好。这妹妹生得好漂亮，声音还如此软软糯糯的好听。巧儿妹妹，我听我爹经常夸你，还说让我跟你学聪明一些。佳宁哥哥念书已经很厉害了，巧儿这个不过是些小聪明而已。那有时间我也教巧儿妹妹念书。好。看这两人有说有笑的样子，看来有心要多给2个孩子相处的时间，促进一下感情才行。巧儿，刚才你不是想问子睿读书的事情吗？佳宁的老师是青山书院的院长，你可以问问他。巧儿妹妹，你弟弟要去青山书院念书吗？是啊，我听全叔说，已经过了青山书院的入学日子，还能中途插班进去吗？原则上是不可以的，但是如果是特别优秀的学生，院长会破例让他插班。真的吗？那太好了，我要带子睿去试试。今天正好休沐，我可以带你去，但是收不收那就是院长决定的了。好，谢谢佳宁哥哥。佳宁带着林家姐弟来到了院长的住处。见过思阳院长。见过院长。佳宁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吗？学生冒昧打扰思阳院长休憩，是这位弟弟错过了学院的入学时间，但是想看看能不能特招进入书院。想插班特招进书院可不容易，是你要插班进书院吧？是的，院长。想插班进书院可不容易，要经过我的考验，要是不能通过，那就不能进入书院了。我会努力通过您的考验的，有什么问题您就问我吧。这小子说话清晰又有礼貌，对于一个孩子来说，面对陌生人不怯场已经很不错了。叫什么名字？多大年纪？识字吗？读书多久了？林子睿，5岁多，过了年就6岁了，识得几10个字。读书2天吧，我以前没有去过学堂，前2日一个叔叔教我了一些字。那你记得最深刻的一句话是什么？做人要志气，人穷志不穷，富贵不能移，贫贱不能屈，这是爹娘还有姐姐经常告诉我的一句话，我一直牢记在心里。一个5岁的孩子能说出这样的话来，确实很不错。读医可以看哭，虽然穷了点，但是这一家人的家教是极好的。你是他的姐姐，你们的父母怎么不过来？入学这么大的事情，你一个小孩子能做什么决定？林巧巧听到这话，已经明白了院长的潜台词，看来子睿入学的事情有戏。院长，我们父母已经故去了，长姐如母，我可以做决定。你们姐弟2人现在靠什么过活日子？思阳院长都不考虑学费的问题了，他反而有些担心两姐弟能不能吃饱饭的问题。我现在是家里的顶梁柱，生计自然由我负责。我现在在佳宁哥哥家的酒楼做些活鱼买卖的营生。活鱼营生就是这几日特别火爆的水煮鱼片嘛。没想到院长竟然也有耳闻。没错，正是这水煮鱼片。那水煮鱼片不会是你做的吧？是的，正是我做的。思阳有些惊讶的同时也很佩服林巧巧，看来真是他多虑了，他刚才还担心这两姐弟的生计问题。好，那林子睿这个插班生我收下了，进了青山书院可要好好念书。多谢思阳院长，子睿明白。太好了，以后去学院我也有个伴儿了。
三人离开院长家，来到了客云来。贺全看到三人的表情，笑了笑说道：哎呦，看你们这个样子，咱们今天可又要庆祝一下了。当然要庆祝一下了，子睿弟弟成功插班入学了。好，那我叫后厨多准备几个菜，咱们庆祝一下子睿入学成功。全叔不过是成功入学而已，又不上考上了状元，咱们随便吃一顿饭就好了，你不要太破费了。巧巧，这是好事，你不用担心破费。要是子睿以后真的考上了状元，那就不是吃一顿饭庆祝的问题了。全叔，那你们先准备着，我去街上买些东西。子睿要入学了，这还有很多东西没有准备呢。好，那你去买东西，我叫后厨备菜。林巧巧姐弟二人来到了一家成衣店做衣服，成衣店的老板是位年轻的女人，看起来30出头的模样。你们2位小客人是来做衣服吗？老板好，我们2人想买一身成衣，再做几件冬衣。叫我锦娘就好了，你们看着挑，我给你们量一下尺寸。锦娘，就这些成衣吧，然后再给我们姐弟一人做2套冬衣和里面的内衫。锦娘看了看林巧巧挑的衣服，不算很贵，算是她店里中等的。不过不是她狗眼看人低，而是他们身上的衣服都还是打着补丁的，一看就不是有钱人家的孩子。这几套衣服的料子都是新来的货，价格会稍微贵一些呢。林巧巧知道锦娘是担心她付不出钱尴尬，我这弟弟要去上学了，得有2身体面的衣服，虽说不跟人家攀比华丽的衣裳，但也要过得去才行。是的，去上学确实要好好置办一身行头。锦娘给2人打包好了衣服，又记录了他们的尺寸和选的布匹，算了算价格说道：小妹妹，总共是8两银子，这2套成衣是秋衣要便宜些，冬衣要贵些，1两银子才能做1套，5日后来取就成了。好，多谢锦娘了，你这儿可有棉被？我再拿2床被子和床上的用品。当然是有的，我这儿的棉被可都是好棉花做的，保证暖和。那就给我来2套吧，枕头也要棉花做的。总共是22两零50文钱。小妹妹，锦娘语气带着一丝的不确定，她还是有些担心林巧巧付不出钱。林巧巧爽快的把钱拿出来给了她。锦娘接过钱愣了愣，没想到这个穿着打补丁衣服的小丫头竟然真的能拿出这么多钱来。果然老话还是说的没有错呀，人不可貌相，海水不可斗量。我送你张手帕，小妹妹下次还要来照顾我的生意呀。好，下次我还来照顾姐姐的生意。姐姐真是好手艺啊，这手帕上的图案就像活了过来一样。这是一道讥讽的声音传来。哼，没见过世面的乡巴佬，一张破手帕就高兴成这个样子。锦娘做生意这么久，什么样的顾客都见过，连忙陪笑着说道：这位小姐想看点什么布料，我可以给你介绍介绍。哼，什么破店，就这几件破衣服，这些布料穿在我的身上只会割破了我娇嫩的肌肤。还有这手帕，匹克赖爷草绣在上面，丑死了，用来擦手，本小姐都嫌弃呢。我们这店的手艺不精，不能达到小姐的要求。前面100米处有一家珍宝阁，里面的东西都是个顶个的精品，小姐可以去那里看看。哼，你们这种破店，本小姐不会再踏入第2次。说完一副拽上天的模样，离开了锦娘的成衣店。姐姐不用在意那等没素养的人的话，你的手艺很棒，是他自以为是，不懂欣赏而已。放心吧，我不会放在心上的。我做生意这么多年，这样的人见得多了，那些贵门小姐反而不会来我的店铺，一般都会直接去珍宝阁。我这样的店，人家压根都不会瞧上一眼。刚才这种就是比上不足，比下有余的人，稍微有一点小钱，屁股就翘上天了，谁都瞧不起，实则什么玩意儿啊，啥也不是。是啊，这可不就是老人家说的半壶水响叮当嘛，稍微有了一点钱就开始装了。他细细的思考了一下，刚才那刁蛮任性、喜欢装屁的女孩子，虽然说话过分了一点，但是有一点是没有说错的，那就是锦娘的手帕绣工其实很好，但花样太过单一了。她突然又有了一个点子，可以跟锦娘合作一笔生意。锦姐姐，我还想要一匹布，要质量稍微好一些的。成衣和冬衣你都做好了，还要一匹布做甚？这上等绸缎的布料可不便宜。锦姐姐只管给我拿就是了，这是我的小秘密，等下次来就告诉姐姐。好，这有钱赚，我高兴还来不及呢。不过妹妹，你买了这么多东西，有牛车拉吗？不然你回去可不方便呀。唉，姐姐说的是，我正想买辆牛车呢。那还真是巧了，我认识街上卖牛车的人，你要是信得过我，我就让他给你挑一只牛。那感情好啊，省得我去找卖牛车的了，麻烦锦姐姐了。你都叫我姐姐了，还跟我这么客气，走，咱们这就去找牛老汉。老牛啊，我这小妹妹要买一头你的大牛，他们几个娃娃也不容易。老牛啊，你的大牛就便宜一些，给他们少些银子。爷爷，这大黄牛要多少钱呀？既然你是锦娘带来的，这大黄牛的价格都不便宜，不过我可以给你少算一点点银子。这大黄牛加上木板拖车，一共是31两银子，这木板拖车就当爷爷送给你了，收你30两银子如何？林巧巧知道这老爷爷确实是给他便宜了不少，毕竟这是一头成年牛，不是小牛犊。好，谢谢爷爷了，爷爷如此善良，肯定能长寿的。你这小丫头嘴就跟抹了蜜似的，以后这大黄牛就是你的了。此时王秀和已经买完东西来到了客云来等候，他坐在里面有些手足无措，他可从来没来过这种大酒楼，他觉得自己身上的破布衣服跟这里简直是格格不入。看到林巧巧回来，他连忙起身说道：巧巧，你回来了，咱们什么时候回村子里啊？婶子跟我们一起吃饭吧，这个子睿成功入学了，大家都准备庆祝庆祝。奶奶个小令包，我坐在这里都不是夜里，再和这些有钱人大老板一起吃饭，那还不
不要，你会送老命了。这要不婶子自个儿找牛车回去吧。婶子，我买了牛车，等会儿咱们一起回去不好吗？何必花这个冤枉钱呢？再说了，金儿哥的鱼可也有你们家打捞的呢，就是吃顿饭而已，不用想太多。全叔不是什么大老板，他很随和的。对，留下来吃饭吧。你这个婶子都不留下来给子睿庆祝吗？我这人不是什么有钱大老板，以前还是个放牛娃呢。哎呀，这老板果然是个好说话的，不是那种端着架子的有钱人。啊哈哈哈哈！那等会儿就跟你们姐弟一起回去，不然你们二人单独回去，我也放心不下。吃完了一顿饭，林巧巧便带着林自睿和王秀和赶着牛车朝着南山村去了。而此时的香满居，老板，那小丫头回去了。很好，骂了个巴子，赶紧跟着去看看。林巧巧几人没有注意到，他们的身后跟着一只跟屁虫。以后咱们家又多了一个新成员喽。子睿，你说给他取个什么名字呢？它的颜色黄黄的，像栗子一样，不如就叫栗子。不错，那就叫栗子吧。回家喽，栗子。1个多时辰后，天已经黑透了，几人到达了南山村。王秀和下车之后，拿出一个包好的包子递给林巧巧。巧巧，这是婶子今天去做衣服时给你们姐弟买的衣服，不知道合不合适，你们回家试一试。林巧巧愣了愣，没想到王秀和竟然还给他们买了衣服。虽然他们家因为捕鱼赚了一点钱，但是一大家子用钱的地方可多着呢。他果然没有看错人，王秀和是个好的，但凡宽裕了一点，永远都会想着他们姐弟二人。王秀和见林巧巧愣着不收，开口道：婶子知道你现在能赚钱了，不差这点衣服。虽然布料不是上等的，但是这是婶子的一番心意，你就收下吧，莫要嫌弃婶子就行。婶子，你说的这是什么话？我是惊喜的不知道说什么了。爹娘去世之后，从来没有长辈给我们买过衣服，我是感动谢谢婶子了。傻孩子，以后秀和婶子就是你们的长辈，你若是不介意，就把婶子当做娘亲一般。虽然你现在赚钱厉害了，婶子帮补不了你，反而是你在帮着婶子，但是婶子永远都会保护你们姐弟的。好，以后我们姐弟二人就把婶子当做娘亲一般。到家之后，林巧巧便开始着手画图纸了。一只活灵活现的米老鼠出现在纸上。等明天拿着这2张图纸去找秀和婶子，看看她能不能绣出来。若是能绣出来，再画其他的图案。姐姐，你画的这是什么呀？我怎么从来都没见过？嘿嘿，是米老鼠，可爱吗？可爱。这老鼠可比田里那大黑耗子好看多了。当然喽，米老鼠跟大黑耗子可不一样。两姐弟一个画画，一个看书，直到深夜才慢慢的睡去。吃完早饭之后，林巧巧便开始喂牛了。来，栗子，多吃点草料。而林自睿则是在喂鸡。昨天林巧巧买米时，顺道买了些小鸡仔。小鸡仔，你们要快快长大，然后生很多的鸡蛋哦。秀和带着2个女儿在河边洗衣服，这时2道声音传来：赶紧把你弟弟的衣服洗了，不然他上学堂可没衣服穿。王秀和抬眼看去，原来是刘局带着他的女儿林小花来洗衣服了。这刘局实在是偏心，整天让林小花干活，那林小虎就坐在家里吃喝玩乐，说是上学堂，实则什么也没学到，就是去玩耍的。那里没洗干净，用点力，没吃饭嘛。现在看来还是娘对我们好，若是生在刘局家，可真是受苦。是啊，咱们家的活计都是分着干的，哥哥们和爹种田，我们和娘洗衣做饭，哪里像刘局家？他跟个少奶奶一样，什么都不做，全都叫10岁的林小花来做，真是造孽。儿子女儿都是我肚子里掉下的肉，我哪里舍得苛待你们？都是一家人，自然要分工合作才行。母女3人说说笑笑的，刘局很快就注意到了他们。他当然知道这3人多半是在背后嚼舌根子，但他先看到王秀和女儿身上的新衣服时，他愣了愣。王秀和家族突然有了新衣服了，之前能送面给林巧巧家，现在又能穿上新衣服，肯定是捡到什么宝贝了。于是便把这些不痛快撒在了林小花身上。赶紧洗，磨磨唧唧的干什么？我可等累了。慧娟、慧琳，咱们回家吧。而林小花一个人洗4个人的衣服，自然是没有洗完。刘局眼睛一转，立马就有了坏主意。你先洗着，我去村里转转。他这一转，当然是转到了林巧巧家。果不其然，一来到林家门口，那门口院子里竟然喂上了小鸡仔。林家姐弟以前可是锅都揭不开，现在竟然能喂小鸡仔，王秀和家绝对是发了。于是他又急匆匆地跑到了王秀和家，他一定要知道这家人到底是怎么突然变有钱的。到了吃午饭的点儿，王秀和家做了香喷喷的红枣大馒头，还炒了几个小菜，那味道可把在外面蹲着的刘局馋坏了。我都多久没有吃过白面馒头了，天天吃玉米面，有时候甚至还要吃汤。王秀和家的日子果然是变好了，可一直等了许久，也没见王秀和拿出什么奇怪的东西来，他腿都蹲麻了，也没瞧见财宝。哎呀喂，大伯母这是在做什么呢？我随便转转不行吗？
我还以为大伯母是来拉屎的呢，在这儿蹲了半天。你放屁！老娘怎么可能在别人家拉屎？王秀和听到动静，连忙走了出来。王秀和本就不是个好惹的，开口就指着刘局的鼻子骂：你上次冤枉巧巧偷你东西的事情，我可还记得呢。这次是不是又想冤枉我家啊？上次那是我记错了，你少胡说八道。王秀和家可是有6个人，要是真的有矛盾，我肯定是吃亏的那一个。先跑了再说，等晚上再来看看他们家到底在搞什么。巧巧，快进来坐，吃过饭没有呀？吃过了，婶子。我今天来是想跟你讨教一下女工呢。哦，我们巧巧长大了，都想学女工了，是不是准备做自己的嫁衣啊？哼，婶子，你少打趣我了。几人说笑着进了屋，林巧巧拿出了自己画的图纸。婶子，你看看这花样，你能绣出来吗？哇，巧巧妹妹画的小老鼠好可爱啊！是啊，平日里看到黑耗子，我都要打死它。这2只老鼠太可爱了，若是看到，我都不知道要不要打死了。嘿嘿，这是可爱的米老鼠，婶子能绣出来吗？婶子可以试试，你看看可不可以？好，那我就等着看婶子的手艺了。我相信婶子肯定可以。天渐渐的黑了下来，王秀和的动作要快些，已经绣好了一只米奇。巧巧丫头，看看婶子的绣花手艺行不行？哦，行，这可太行了。婶子，你一个，我再给你拿些布料来，你跟2位姐姐就绣花好了，不用去打鱼了。婶子都听你的，你是个厉害的。对了，婶子，今日那刘局怎么突然过来了？今儿个我跟慧娟他们去河边洗衣服遇到他了，谁知道他怎么发疯似的跟到家门口来了。哦，婶子，那刘局肯定是看你们穿了新衣服来打探消息的呢。哼，那坏娘们整天就见不得别人好，他要是再使坏，我就去告诉村长，让村长把他赶出南山村。唉，不过村长家这2天也不太好。哎，婶子，村长家怎么了？村长的儿子做活计的时候不小心摔断了手，现在还在养伤呢。村长就一个独儿子，家里的顶梁柱不能干活了，日子过得很是艰难。婶子，等会儿我去村长家看看，这捕鱼的生意也分给村长家一份。行啊，婶子没意见，反正这河里的鱼都是村里的，村长平日里也很是照顾大家，帮帮他们也是应该的。反正那刘局今日来看，晚上必定还会来，到时候捕鱼的秘密只怕是藏不住了。婶子不用担心，这捕鱼的秘密我早就料到藏不了多久的，毕竟咱们有钱了，村里人都是能看出来的。我也不介意把生意分给村里人。是呀，这鱼可不是咱们一个人的，村里人人都有份，况且大家都是和善的人，能一起做生意赚钱也是挺好的。只不过你才是大老板，赚钱的还是我们巧巧丫头。嘿嘿，就是这么回事。但是啊，这刘局家可除外，我才不会分生意给他做呢。说的是，亏得他还是你的亲戚伯母呢，心眼子坏透了，可不能把赚钱的好生意给他这种人。婶子放心，这鱼你们家的收购价格还是70文一条，其他家就50文，毕竟我跟婶子关系可是亲亲的呢。咱们就是亲戚的一家人，时候差不多了，你跟子睿留下来吃饭，等会儿咱们一起去村长家看看。好嘞，那我们就在婶子家蹭饭喽。罗叔，这个就先不捕鱼了，等我把消息告诉村里面的人，你们再去，不然那刘局若是知道了，指不定又在村里传些风言风语。好，叔明白，今儿个就当是休息了。王秀和一家也知道捕鱼的事情迟早是瞒不住的，还不如大大方方的告诉村里人，不仅帮了村里人，还留下了好名声。飘巧几人提着点鸡蛋和白面来到了村长家，还未进屋，刚到门口就听见了村长的叹气声。这田里的活计我还能勉强做一些，但是这一时半会儿也没有收成，这可怎么办啊？都怪我不小心摔了手，不然家里不会这么困难。明日我就继续去给人家做工。你这手都受伤了，哪里还能做得动？爹，你放心吧，我那活计就是帮人家搬瓦片泥砖，一只手也能勉强做的。怪不得有句话叫麻绳专挑细处断，厄运专挑苦命人。林巧巧敲了敲门，村长的儿媳妇刘翠和打开了门。巧巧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婶子，我听说蒋叔的手受伤了，来看看他。来就来，还拿什么东西呀？你们2家也不容易，虽然我家现在很困难，确实很需要这些吃食。林巧巧这无父无母的日子比我们更不好过。村长家都这么困难了，竟然还不收我们的东西，不得不说南山村的人真的很淳朴善良。翠和婶子，这是我们的小小心意，你若是不收，是不是不高兴我们来你家？不是，我这高兴还来不及呢，赶紧进屋坐着。林巧巧进屋之后，村长皱着眉头说道：巧巧，这东西爷爷是不能收，我身为一村之长，没有帮到你们，已经很愧疚了。要是再收你们的东西，那我真是没脸入土见你泉下的父母了。村长爷爷，你这说的什么话？大家都是一个村的，自然要互帮互助。当初我爹娘的葬礼还是大家帮着办的，我可1文钱没出。那这样说来，我现在应该把钱都还给您才对。你这丫头怎么这么犟呢？爷爷，现在蒋叔受伤了，你的小孙儿才10岁的年纪，你的年纪又大了，你说这一大家子吃什么？你就不要推辞了，这些都是我和秀和婶子的心意，你若是不收，日后我们再也不来你家了。
我真是愧对南山村了。好了，爷爷说这些丧气话做什么？今个我就是来振兴咱们南山村的。什么振兴南山村？嘿嘿，不是，爷爷，你没发现我们姐弟二人的生活变好了吗？村长细细看了一下，的确是，不光脸蛋圆润，气色好了许多，就连王秀和家也是一样的。你们姐弟二人确实是好了许多。爷爷，那是因为我们发现了一个赚钱的门路，这都是一个村的，自然要有福同享，大家一起过好日子。所以今天我就来把这赚钱的门路告诉大家，不仅村长爷爷家能跟着一起做，咱们南山村都一起做大生意，还请爷爷召集村里每户人家的顶梁柱来商议这件事。村长有些不敢相信的看了看王秀和，一个孩子的话他不太敢当真。村长你就放心吧，这门生意的确是靠谱的，我们家就干了2天，都赚了40两银子了。40两。他活了这么多年，也穷了这么多年，从没有见到过一锭银子。听了王秀和的话，村长连忙去召集人了。不过当然要除了刘局家。林巧巧事先说了，不带刘局家做生意。村民们站在了村长家的院子，都有些奇怪。村长，这大半夜的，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情？你着急忙慌地把我们叫来。是了，明天还要去早去种地呢。今天不是我叫你们来的，而是巧巧叫你们来的，他有重要的事情宣布。村长，你这不是带着个孩子瞎胡闹吗？是啊，大晚上把我们叫过来，竟然就因为一个7岁的孩子。众人都觉得村长不是疯了，就是老糊涂了，竟然因为一个孩子的话，就大晚上把他们聚集到这里来。球球，你到底是有什么天大的事情？你就赶紧说吧，我们明天还有事要做。大家虽然对此有些不满，但还是开口问了林巧巧。嘿嘿，各位叔叔婶婶不要着急，今天这是敲定了，你们就不用着急去种田了。这不种田是什么啊？只怕是整个南山村的村民都要饿死了。从今天起，我林巧巧就向大家承诺，凡是南山村的村民打捞的鱼，我全都要了。一条鱼50文钱，有多少要多少，但是这鱼也只能卖给我，若是卖给别人，那从此以后我便不再收你们的鱼。疯了吧？巧巧竟然要臭鱼，这丫头不会是傻了吧？50文钱要一条臭鱼。众人七嘴八舌的议论着，大家都认为林巧巧是在说胡话。大家尽可放心，这件事我给巧巧打包票，她一定会结算钱给大家的。王秀和直接从荷包里拿出了银子，说道：瞧见了吗？这就是我家捕鱼得的钱，这可都是巧巧的功劳。再多的话也比不上银子有可信度。王秀和家是什么情况，大家还不清楚吗？他手里那可是10几两银子，看来这件事是真的。我们相信巧巧和村长，现在就去捕鱼。捕到的鱼统一送到我家，我给你们结算银子。不过今儿个的天气看起来像要下大雨了，河边可能会涨水，太过危险，还是明早再去捕鱼，那时也能多捕捞一些鱼，安全第一。村民们点了点头，想到了林后才夫妇，可不就是掉到河里淹死的吗？虽然赚钱很重要，但是小命没了，就什么都没了呀。商议好之后，村民都各自散去了。巧巧，看来以后南山村就要靠你了。村长爷爷放心，我一定让南山村的村民都过得蒸蒸日上的。好，你这丫头真是我们南山村的小福星。蒋叔的手臂不好，暂时不能下河去捕鱼，我这儿有1两银子，爷爷你就收下吧，等蒋叔手臂好了，去河边捕鱼抵扣就成。这，爷爷你想什么呢？就是暂时借给你们家，等蒋叔恢复了，可得马上还给我，不然我可是要生气的。那我就收下了，等捕鱼赚了钱一定还给你。好，翠和婶子明个有空吗？突然被提名的刘翠和愣没反应过来，她还沉浸在刚才全村可以一起赚钱的事情当中。当然有，我做饭给你讲书吃了，就有大把的时间。那婶子明天到秀和婶子家来帮忙秀手帕呗，等结算了生意也付钱给婶子。绣花也能做生意啊？巧巧，你这脑瓜子到底是什么做的，竟然这么聪明？这门生意还在试验当中，所以只叫了你和秀和婶子，咱们先试试，若是可以，再叫上村里的其他婶子。好，我明天吃过饭就去。刘翠和没有想到有一天她也能赚钱了，正好她男人现在做不了工，家里都没有进项。对了，蒋叔是帮人搬泥砖和瓦片的，那可知道这修房子的事情？巧巧，这才7岁的孩子，距离他父母去世不到1个月的时间，竟然就能修房子了，实在是厉害。巧巧要修房子，若是信得过蒋叔，我就叫我的工友们来给你家修。那感情好，我不用找别人了，蒋叔我是绝对信得过的，到时候蒋叔可要帮我做监工，房子要稳固才行，监工的钱也一并结算给您。好，那明日我就去找工友来。蒋旭知道林巧巧哪里是要找监工，分明就是在帮他们家。